男人一觉醒来，发现自己被关进了小黑屋里，黑暗的环境使他紧张，他用力的敲打着头上的木板，咚咚的一声，木板碎裂，看见了久违的光亮。灵堂中守灵的弟子齐齐一惊，他以为这只有电视里才有的场景，搞得有些懵，回想刚刚，身为大学生的祭慈，刚领到兼职的钱，正准备去吃顿好的犒劳自己，谁料一个不小心被别人撞了一下，手中的硬币从指缝中滑落，待重新捡起那枚硬币，伴随着身后及时的刹车声，砰的一下，自己似乎陷入了沉睡。就在祭慈愣神之际，面前师弟的尖叫让他回神，妈呀，大师兄诈尸了！这时祭慈头顶的一撮呆毛竖起，脑中想起那穿越剧中惯有的系统声，宿主下午好，我是代号0484461名的到来。祭慈不可置信的碰了碰那撮呆毛，系统，难道我穿越了
刚死而复生的他，就第一时间前来看望小师弟。他拍了拍脸颊，调动起情绪，紧接着便泪眼汪汪的推开了房门。我可怜的小师弟，师兄无能，没能护住你啊！谁料刚进门的祭慈就被这躺在床上尚未苏醒的人儿所震撼。只见那少年五官端正，肤色白皙，再加上额间的那点绯红，简直如谪仙般仙气飘飘。就连祭慈这个大直男都看入了迷。我去，好漂亮的人！刚想伸手去触碰，下一秒，一只大脚便将他直接踹了出去。被踹的祭慈一阵吃痛，赶紧问系统这个人是谁。系统表示，这位就是管理符修弟子的寒生长老，他可是炼虚后期的大佬，一定要抱紧这个大腿哟。听到要抱大腿，祭慈也顾不上其他，上去就一把抱住了寒生长老的腰，哭哭啼啼的诉说着对长老的想念。这可把寒生整了个大
直接吧唧扔在了一边，缓过来秦爵试探着下了床，看着这个噩梦般的地方，不禁让他想起上一世就是在这里，自己被他们废去修为受尽屈辱，如今站在这里，他眼里仍旧止于硬。眼中的阴翳转瞬恢复如初，毕恭毕敬的施礼道：“身为弟子，却素在掌门房中，实在有违规矩，还请长老准我离开。”寒生极力的挽留着，可这一世的秦爵乃会再给他们重蹈覆辙的机会，此事若是传出去，怕是会招来嗤笑。况且大师兄也会照顾我的，对不对？无助的秦爵只好将希望寄托在这个不靠谱的大师兄身上，这么好的机会，系统也赶忙提醒祭慈答应。回过神的祭慈立马答应，不甘心的寒生还是想将秦爵留在自己身边。为了讨好主角，身为炮灰配角的祭慈只好当起了说客，絮絮叨叨的围在寒生身边，就是一通
成为了良家妇男。自从被秦爵点名照顾自己，季慈也是使出了浑身解数来讨好。秦爵饿了就喂他吃饭，秦爵冷了就给他泡脚，就连秦爵睡觉都会声绘色的讲睡前小故事。这不，化身厨娘的季慈今天又做了鸡汤来给秦爵补身体。秦爵静静的盘腿坐在床上疗伤，这时的他双目紧闭，眉头紧锁，浑身颤抖着。他的意识再次回到了那个自己被凌辱的时刻，无情的大手将他吞没。突然身旁的声响将他拉回，他条件反射般的拔出佩剑，剑锋瞬间斩断发丝，吓得季慈一屁股坐在地上。被惊到的季慈只觉得脖梗发凉。系统，我的头还在吗？放心，还在。心神未定的秦爵仍旧用剑指着季慈问说，你刚才接近我有什么目的？季慈结巴着赶忙回答，我来叫你吃饭。秦爵闻言愣了片刻，尴尬的收起佩剑，以后不用麻烦，我不吃这些东西。季慈见他已恢复正常，立马拿出自己精心烧制的排骨，你真的不吃吗？你看这么漂亮的排骨，鲜香味美，咬上一口那真的是满口留香啊。受不了季慈的唠叨，秦爵只好妥协。看着埋头干饭的季慈，心里仍是觉得他在密谋着什么，但又想起这几日对自己的悉心照料，似乎觉得他好像真的只是单纯的在照顾自己。吃完饭的秦爵躺下休息，可还没睡多久就觉得越睡越热，起身查看，打开屋门的一刻，一股热浪扑面而来。只见季慈拿着火把站在院里，面前的厨房燃烧着熊熊大火。秦爵二话没说，直接使出御水诀，晴朗的天空瞬间轰隆作响，顷刻间瓢泼般的大水倾泻下，解决完火患。心中满是愤怒的秦爵拉着季慈质问，你辛苦谋划多日，结果就想出放火这种低级的法子来杀我吗？不是的，我只是想做点蜜饯给你，我看你每次喝药都皱着眉头，估计是药太苦，所以就自作主张弄了点蜜饯，没想到差点把房子点了。边说季慈边小心的从怀中掏出黑乎乎的蜜饯递给秦爵。秦爵看着那不似能吃的东西一阵无语，转身拂袖而去，以后不必做这些多余的事。由于伤势还未恢复，刚才强行的动用灵力，身体这会儿开始发虚，一个踉跄差点摔倒。季慈眼疾手快的将他揽入怀中，小师弟你没事吧？说着就要打横将秦爵抱起。因为上一世那些人对秦爵恶心的觊觎，以至于他如今厌恶极了旁人的触碰，这下顾不得身体状况，用力推开季慈，放手，我能自己走。相互的推搡让本就虚弱的秦爵再也站不住，直直的往后倒去。为了护住小师弟的头部，季慈也是拼了，紧跟着扑过去，稳稳的将手垫在秦爵头下。这么暧昧的画面刚好被前来看望的寒生看到，自己的白菜被别人给拱了，气得寒生瞬间黑了脸。季慈你好大的胆子！怒火攻心之下，一道身后的灵气打了过去。季慈下意识的用胳膊挡在面前，本以为这次死定了，啪的一声，秦爵将寒生的那股灵力挡了下来。寒生眉间带着一丝温怒，小爵你为什么帮他？他在轻薄你。秦爵立马解释，长老您误会了，方才我身体不适，师兄想抱我回去休息，奈何失了力气才摔在了一起，您看师兄为了保护我都受伤了。听到秦爵维护季慈，寒生强压怒火，硬生生的挤出微笑，我刚淘了几件功法秘籍，不如随我回峰一同研习。秦爵闻言垂眸，眸底闪过一丝厌恶，到底是研习还是心怀不轨，他自己分得清。随后失礼，多谢长老，半月后是宗门大考，我已与大师兄约好要一同复习，况且师兄为了照顾我荒废了不少课业，身为师弟理应帮衬一二，你说对吧师兄？被关心的季慈一阵心暖，开心的竖起大拇指表示赞同。终于过了这一关，季慈和秦爵相亲相爱的成功将寒生气死。出了门的寒生看到堆在角落里的那些锅碗瓢盆，正准备抬手将这些垃圾处理掉，季慈却不知何时跳了出来挡在前面，长老请慢，你砸我怎么给小师弟做饭？寒生皱眉，小爵已经辟谷了，可身为现代人的季慈不明所以，辟谷就不能吃饭了？小师弟现在是病人，就应该吃点好的食补啊。二人在外面争论不休，秦爵为了以后耳根子清净出来说道，长老这些东西不碍事，就放在这吧。爱徒发话，寒生只好妥协。看着季慈那嘚瑟的样子，寒生心中满是不爽。送走寒生，被袒护的季慈刚想对小师弟表示感谢，下一秒就被小师弟壁咚在了墙上。你到底是谁？为何一个金丹期的修士连最简单的护体金光都用不出？被问住的季慈一阵心虚，不能透露真实身份的他只好再次扯谎，那是因为我复活后发现对术法的记忆全部消失了，怕你担心所以没说。真的？暂且相信的秦爵松开了钳制季慈的手。这一世重生的他始终想不明白那日秘境内到底发生了什么。无信邪的秦爵再次考验，大师兄有术法阴阳沉云化风诀分几个要点？突如其来的问题问的这个现代人灵魂的季慈一脸懵逼。你说啥？阴阳什么风？见季慈不像是装的，秦爵也只好姑且相信他。看着季慈离开的背影，秦爵的心里也生出了某种希望，他希望这次季慈没有骗自己。
男人到底有多香，就连姬见了都疯狂。季慈为了多活两集，每天变着法的讨好秦爵，他笑眯眯的端来药碗，大郎该吃药了。这左一声大郎，右一声大郎叫的秦爵满是疑惑，大郎是谁？为何每次都要叫他的名字？季慈则是笑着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大郎是我们老家传说里守护健康的神仙，喝药前叫他的名字能好得更快。好了，快喝吧，听话。秦爵看着那苦涩的汤药，感觉不对，却又说不出哪里不对。想不明白的秦爵只好喝药。闲来无事，季慈拖着下巴一问：“我记得你跟寒生长老的关系不是挺好的吗？怎么现在这么冷淡啊？”秦爵将剩下的药一饮而尽，满脸阴翳的将碗递还给季慈，我与他的事我自有考量，你不要多问。见秦爵变了脸，季慈也识相的不再多说，好，我不问了，我去准备烤鸡。待季慈离开，秦爵颤抖着看着自己的右手，上一世虽杀了那四个人渣，但自己此前还是受尽屈辱，落了个力竭而亡的下场。重活一世，眼下有大把的时间提升实力，完善计划，真希望自己能够尽早手刃那群伪君子。至于季慈，秦爵看着他皱了皱眉，现在此人立场不明，若是那四人有意安排在自己身边的就麻烦。门外的季慈傻呵呵的跟着一只鸡满院子跑，这只鸡还亲切的亲着他的脸蛋，被一只鸡飞离，吓得季慈直喊救命。看着这犹如二傻子般的季慈，秦爵确定是自己多虑了。那四人精明能算，应该不会派这么个蠢货过来。罢了，看在这几日的交情上，姑且想点办法日后保他一命。嫌弃他聒噪的秦爵默默的关上了房门，独留季慈还在被鸡追赶着。转眼已到黄昏，膳房大娘将处理干净的鸡递给季慈，见他可怜，便又送他一盒精美的点心。得了点心的季慈正美滋滋的想着怎么和小师弟分享，忽然一个男人的声音传来，这点心看着好像很不错的样子，吓得季慈立马闪身。您是青玉长老？青玉微微额首，你是哪个弟子啊？看着有些熟悉。回长老，我是大弟子季慈啊。季慈，青玉依稀记得之前的季慈总是低着头，表情阴仄仄的，没想到今日仔细一瞧，倒是个模样上乘的美人。趁着询问秦爵的伤势，青玉的眼也再没从季慈身上移开半分。突然他目光顿住，眉头皱起，你的手是怎么回事？季慈一愣，你说这个啊？不小心撞的。长老不必担心，已经涂过药了。青玉笑了笑，温和道，不是，我只是担心小爵是不是也出了什么事。季慈闻言动作一僵，犹如锋利的箭矢射入胸膛，原来不是关心我的。随后他强颜欢笑，长老放心，就算我只剩下最后一口气，也不会让小师弟伤到一个毫毛的。青玉满意的点了点头，你怎么能说这种丧气话呢？季慈看着青玉那满意的微笑，又是一阵扎心，心想就一句承诺，至于这么高兴呢？见时机成熟，青玉关切的从袖中掏出一枚白玉罐递给季慈，不逗你了，这是我秘制的金疮药，我看你伤得不轻，拿回去用吧。季慈瞬间感动，多谢长老。青玉温柔一笑，如果要谢，就把这烧鸡分我一些吧。好，那我这就去准备，等烤好了，我给您送过去。被长老关心的季慈美滋滋的离开，看着季慈离开的背影，青玉微合眼眸，露出了耐人寻味的神色。这个看似温柔的长老能有什么坏心思？就在刚刚，从未关注过大徒弟的青玉忽然发现这个徒弟竟是个模样上乘的美人，看到徒弟受伤，关切的送上自己特制的金创药。受到关心的季慈美滋滋的回到秦爵住处，看到小师弟还在调息，就想着先上药再去做饭。季慈坐在旁边的椅子上，拿出金创药，啵的一下拔出瓶塞，特有的香味瞬间飘散，这熟悉的味道让一旁的秦爵顿时惊醒，一滴冷汗从额角滑落，他立马起身冲向季慈，厉声喝道：“这东西你从哪拿的？”季慈被吓了一跳，结结巴巴的回道：“是青玉长老给的。”听到青青玉二字，秦爵的眼里满是愤恨，二话没说直接抢走药瓶，毫不犹豫的将其摔了个粉碎。季慈一惊，你发什么疯，好好的东西就这么浪费了。秦爵激动的将他按在椅子上，我警告你以后不要接他给的东西。谁？青玉长老吗？我看他挺和善的呀。秦爵焦急的怒吼，你知道什么？青玉他那不堪的往事终是说不出口。季慈看着他的痛苦模样满是担忧，他怎么了？你跟他有过节吗？看到惊慌的季慈，感觉失态的秦爵慢慢松开了手。回想前世，青玉最喜欢将烈性春药藏在伤药中逼迫弟子就范，自己也因此险些被辱。青玉的种种纵使现在说出去也不会有相信。秦爵无奈的直起身，总之你不要跟他们来往，那些长老都不是什么好人。虽然小师弟在为自己要了别人的东西生气，但话里话外无不透露出对季慈的关心。被关心的季慈看着生气的小师弟，真是越看越可爱，忍不住上手捏了捏他的脸颊。好了，知道了，我以后不拿他的东西就是了。季慈正捏得起劲，忽然想到了什么，尴尬的立马收回手，对不起，我不是有意要碰你。还没等秦爵反应过来，就拿起篮子转身往外走。你先休息，我去收拾一下准备晚饭。秦爵摸着自己被揉捏的脸颊若有所思，是他表现得太自然了吗？刚刚自己居然没想躲开。半个时辰后，烧鸡出炉，看着小师弟还在调息，不忍心打扰的季慈决定先给青玉长老送去一份。虽然刚才小师弟已经警告过自己要离那些长老远一点，但身为小角色略有小师弟的魅力在，自己又有什么可担心的呢？更何况青玉长老风度翩翩还那么温柔，就算是坏人能坏到哪去？边走边想，不多时已来到青玉长老的屋前，他试探着推门进入。青玉长老您在吗？我来送烧鸡了。可喊了半天也没人回应，只有屋内的丹炉燃烧着熊熊大火。季慈顿感不妙，卧槽，要着火了。眼疾手快的上前调整，还好前几天无聊研究了一下炼丹术，知道怎么调整火候，不然房顶都要烧穿了。丹炉里的火焰在他的插手下变得平和，他刚要把火钳放下，就眼尖的在火堆中发现一本书。他用火钳将其夹出，用手拂去烧焦的灰烬，书皮上的青玉二字让季慈猜测这应该是青玉长老的功法秘籍。好奇心驱使他打开书页，看到内容的一刻，季慈忍不住直接爆了粗口，卧槽，这是什么鬼东西。随后凝眉猛地将书合上，只觉得脏了自己的眼睛，发现了青玉的秘密。顿感不妙的季慈二话没说直接将书又扔回了火堆，本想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谁料一转身差点撞上青玉。季慈心虚的一阵惊慌，这青玉长老是什么时候进来的？温文尔雅
的青玉长老，居然是个疯批变态狂，表面温柔善良，实则背地里下药，画小黄书样样精通，嘴上说的只钟情于秦爵，可眼睛却是看着祭慈拉斯。本以为遇上好人的祭慈傻呵呵的来给青玉长老送烧鸡，谁料不经意间却在炼丹炉中发现了青玉画的小黄书，那上面不仅全是小师弟，里面的内容还越来越露骨。不想惹事的祭慈还原现场，想要赶忙离开，可刚一转身就看到青玉正直挺挺的站在自己身后，吓得祭慈一阵惊慌。青玉脸上依然挂着那迷人的微笑，祭小友，你偷偷摸摸的在本长老的炼丹房做什么？祭慈故作镇定的回答，我来给您送烧鸡啊。为了转移注意，还特意指了指桌子上的烧鸡，刚烤好，还是热的，趁热吃。我就是随口一说，没想到你还真给我送来了。祭慈扬起笑容，看上去一切如常，毕竟答应了长老，总不能食言。您慢慢吃，我就先走了。说完，马不停蹄的就想往外走。见他走得如此着急，青玉却沉着脸让他站住。祭慈咯噔一下，硬生生止住脚步，心想他该不会发现了什么吧？长老还有事吗？接着，青玉深黑如墨的眸子盯着丹炉，我这丹炉，你方才可碰了？祭慈紧张的额角留下一滴汗水，随后咽了咽口水，表情自然的回道：碰了呀。长老您也是心大，也不叫人看着点火，要不是我来，恐怕整间屋都要烧没了。闻言，青玉看向祭慈，是这样吗？当然了，您是不知道刚才的火有多大。面前的青年目光坚定，清澈见底，倒是不像是在说谎。青玉微微蹙起的眉头一松，面上又重新附上柔和。确实是我疏忽了，今日多谢祭小友了。危机解除，祭慈笑着摆手告辞。见祭慈完全离开，良久，青玉目光淡然的看向丹炉，无视那熊熊燃烧的火焰，直接用手将藏在里面的书拿了出来，看着那烧的有些斑驳的书页喃喃，看来放在这也不安全。来到安全区域，身为直男的祭慈忍不住吐了出来，真没想到青玉居然是个这么恶心的变态。他又想起小师弟之前的警告，看来其他长老也好不到哪去。哎，真是苦了那可怜的小师弟，这小师弟只能由自己守护。整理好心情，待重新回到住处已是傍晚。久不见祭慈的小师弟已在门外等候多时，看到祭慈归来，有些心情不爽的质问：烧鸡少了一半，你去青玉长老那了是吧？祭慈见状，心虚的打着哈哈，忙殷勤的搀扶着小师弟进屋吃饭。对了，小师弟，你对长老跟掌门他们有什么看法啊？听到这话，秦爵抬眼饶有深意的看向祭慈，师兄为何突然问这个？祭慈避而不答，只是尴尬的挠了挠头，没什么，就是随便问。秦爵脸色顿时变得阴沉，莫非刚刚青玉对他说了什么？自从知道青玉是个变态，祭慈就生怕小师弟这颗翡翠镶金大白菜被歹人给拱了，就连吃饭都在为小师弟的感情问题操心。对了，小师弟，你对长老跟掌门他们有什么看法啊？敏感的秦爵并没有直接回答，只是转而又反问了祭慈：师兄，那你对掌门跟长老们有什么看法呢？祭慈若有所思，同样不好明说，只能旁敲侧击：我对他们倒是没什么看法，但我觉得他们对你好像很有想法。秦爵不动声色地观察着他的神情：师兄难不成是在关心我？祭慈满是愁容：我当然关心你，你这种翡翠镶金大白菜谁看了都想咬一口，我不看景点能行吗？闻言秦爵一顿，目光复杂：翡翠镶金大白菜，你从哪学的词？祭慈顾不上解释，着急的凑近秦爵：你先别管这个了，你先告诉我你对他们有什么看法。说到这儿，秦爵垂眸摇了摇头：没什么看法，如果可以，我不想跟他们扯上任何关系。得到满意的答案，祭慈悬着的心终于松了下来，久违的姨母笑重新挂在了脸上，他暗暗发誓自己一定会保护好小师弟。几日后，青玉拿着新炼好的丹药来到了秦爵的住处，正在院中打扫的祭慈看到青玉警觉的问道：青玉长老，您怎么来了？青玉的声音依旧柔和：我来给小爵送丹药，他人呢？还没醒吗？祭慈满脸假笑：小师弟早就起来了，这会儿在后院练剑。原来如此，那我进屋等他一会儿。为了保护自己辛苦养大的白菜，祭慈硬着头皮闪身挡在青玉面前：长老，小师弟最近挺忙的，不一定什么时候回来，要不您把丹药给我，我代为转交。说着便要上手去拿青玉手中的丹药盒子，青玉轻松推开：无事，来了总要见见才行。祭慈知道自己拦不住，只得作罢：那您坐，我去给您泡茶。这个变态这么执着，肯定没安好心。祭慈正发愁要怎么把他打发走时，手臂突然被青玉一把抓住，瞧了片刻问道：你的手怎么还没好？你没用我给你的药吗？祭慈一阵惊慌，心虚的想要将手抽回：您送的药太过贵重，这点小伤不碍事，等真正需要的时候我再用。闻言，青玉加重了手上的力道，眼睛直勾勾的盯着祭慈，似要把整个人看穿。真正需要，祭小友是要等到何时才肯用？祭慈被他看得心里直发毛，心想他不是来找小师弟的吗？这跟自己较什么劲啊？弟子一会儿就用，保证不浪费您的一番好意。话音刚落，身后不远处传来秦爵冷淡的声音：你们在干什么？看到秦爵，祭慈仿佛找到了救星，趁着青玉愣神之际，立刻把手抽了回来：小师弟你回来了。随后跑到秦爵身边，看到秦爵满脸的汗水，心疼的拿出手帕：快擦擦汗，小心感冒。边说边熟练的在秦爵脸上擦拭着，看着二人如此亲密，一旁犹如外人的青玉满是不爽，总听寒声说小爵醒后十分抗拒他人触碰，可为何对祭慈毫不抵抗？整理好的秦爵走到青玉面前施礼问候，青玉则露出温雅的笑容，随后将丹药递给秦爵：这是我为你炼制的丹药，对你的伤势有好处。秦爵垂眸毕恭毕敬的接了过来：多谢长老。这种疏离感让青玉眉间闪过一丝烦躁，放在以前，小爵绝不会像现在这样与我们计较这些虚礼，他好像是有意在跟我们划清界限。想到刚才的画面，青玉烦躁的看向祭慈，眉宇间满是敌意，没想到这个祭慈真是好手段，不过几日就能跟小爵如此亲密。感受到敌意的祭慈直冒冷汗，他为什么突然用这种眼神看我？难道说的是被他知道了？
两只醋坛子同时翻，还真是酸。青玉见到季慈和星星念念的小徒弟如此亲热，心中的醋坛子瞬间被打翻，一股烦躁涌上心头。那眼神简直要刀人，但只是片刻。面对秦爵又恢复了往日的温和，小爵，你跟季小友的关系似乎很好。秦爵面容依旧冷淡，这些日子多亏师兄静心照顾，我很感激他。他是个很不错的人。闻言，身后的季慈差点落泪，心想：娃终于长大了，知道了为娘的辛苦。不想招惹青玉的秦爵再次失礼，长老，您若是没有其他吩咐，弟子就不多打扰了。青玉听出了逐客的意思，满脸的不可置信。小爵，你这是要赶我走？此话一出， 气氛瞬间尴尬到了极点，画面如同定格般卡在了那里。为了打破气氛，季慈只好应声生气，挤出微笑。长老，小师弟不是那个意思，您公务繁忙，他是怕耽误您的正事。得了杆子的青玉顺势往上爬了起来。我今日倒是不忙，刚好可以坐坐，顺便再尝尝季小友的手艺，然后更是一副幸福模样。季小友，你上次亲自送来的烧鸡真是不错，我一直念念不忘，不知今日可否再饱口福？那您不嫌弃的话，就留下来吃饭吧。说完，秦爵满是不爽的回头看了一眼季慈，季慈则是如同犯错的孩子，心虚的立马别过头。一个时辰后，贤惠的季慈便做好了满桌子的饭菜。 好了，菜齐了，请用吧。得了允许，小师弟率先夹起了鱼身上最肥美的地方，转身放在季慈的碗中。这块没刺给，谢谢小师弟。季慈也满是欢喜的给小师弟回家了他最爱的排骨。这亲密的画面，看得青玉直黑脸，那酸味直冲天灵盖。没想到你们已经这般亲密了，小爵先前可从不给别人夹菜。秦爵面无表情的看着青玉回道：“师兄先前忙于公务，鲜少与我相处，我便以为师兄对我心存芥蒂，如今看来是我狭隘了。”如今师兄每日辛苦照顾我，我多关心师兄也是应该的。说着，秦爵原本冰冷的眼神，在看向季慈的一瞬变得温柔。季慈突然被小师弟温柔 对待，内心亦是感动。小师弟，你太客气了。看到秦爵对季慈处处维护，气得青玉攥紧筷子，强压着心中的不快。我听说之前寒生邀请你一起研讨功法秘籍，被你给拒了。秦爵面露烦躁，这段时间要养病，还要忙于宗门大佬，没什么时间。青玉隐隐有些失态的征兆，目光变得阴冷。是吗？可我怎么听说是因为要帮季小友温习功课才拒绝的？这确实也是原因之一。秦爵回答的没有丝毫犹豫，仿佛没有看到他眼底的痴狂一样，咔的一声，忍无可忍的青玉应声声将手中的筷子折断。季慈一惊，哎呀，筷子怎么断了？我去给您拿双新的。此时气到爆炸 的青玉乃还有心思吃饭，随即满是不悦的起身离开。季慈看着青玉离开的背影，还有些生气，说是要留下吃饭，怎么一口没吃就走了？而后避免浪费，拿起青玉的那碗饭，正要加餐，哗啦一下，阴沉着脸的秦爵一把将他手中的饭碗打翻。季慈心疼的质问：“你干什么？”秦爵气愤的上前攥住季慈的衣服：“你之前不是跟我说烧鸡是找其他弟子送过去的吗？”说到此事，季慈心虚的声音都小了些：“我怕你担心，就没敢说实话。你放心，我跟他什么都没发生。”边说，季慈边抬手做出发誓的手势。听到没发生什么，秦爵悬着的心也松了下来。就这也不忘再次叮嘱季慈， 千万不要单独跟青玉在一起。说完，小师弟一反常态的起身，要给没吃饱的季慈添饭。被关心的季慈一时间美得乐开了花。转眼的功夫，秦爵咚的一下将那宛如擎天柱般高的米饭放在了季慈的面前：“师兄，慢慢吃，不要浪费。”季慈流泪干饭，小师弟也太记仇了。 保住菊花和师兄，看来出逃计划要提上日程了。吃了醋的秦爵，自从知道青玉对自己的傻憨憨大师兄起了心思，不知从何时起就被大师兄格外上心，就连吃饭都得看着，生怕一不留神就给拐跑了。殊不知另一边的两位长老也在复盘着计划。自那日昏迷过后，小爵就嫌少来找我们了。我方才去探望他，他倒是跟那个季慈走得挺近。寒生不屑的嗤笑一声，不过一个小屁孩罢了，不足为惧。青玉倒是不这么认为，就怕时间久了，小爵生出一心坏了掌门大计。而后青玉似是想到了更好的办法，阴恻恻的嘴角上扬。季慈资质虽不如小 小绝，但也远超寻常弟子，不如也把他纳入计划，有个保障。寒生有些不乐意：“你真看得起季慈？若是担心影响小绝，杀了不就行了？我们总不至于伤害道门弟子。”听到这话，寒生满脸戏谑：“似是听到了什么滑稽的事情，那你对小绝起歹念时，怎不顾及他是道门弟子了？”面对这个莽夫被嘲笑的青玉烦躁的压下心底的异样，季慈暂且不能动，小绝对他上心的很。一幕要冲动，还是等掌门回来再做定夺。寒生没有说话，不知道听进去没有。良久之后，他才开口：“对了，孤鸿快回来了。”画面一转，秦爵正在训斥着因为做饭受伤的季慈：“不是让你好好背书吗？ 我的身体已经好了，不需要再吃东西了。”被训的季慈委屈巴巴的耷拉着脑袋，可是我会饿啊。秦爵一怔，这段时间他还是第一次看到这个阳光大男孩这么落寞，随后一股心疼涌上心头。他默默的拿起围裙，我去给你做饭，你在这继续背书。季慈不可置信的愣着哦了一声，又反应到小师弟真的为自己下厨，心里满是幸福。一炷香后，一碗香喷喷的面放在了季慈面前，他感动的差点落泪，真是太感动了。这可是小师弟亲手给我做的，接着他大口的炫饭。小师弟就这么静静的看着他，此时的氛围是那么的岁月静好。突然，面还未吃完的季慈抬头说道：“对了，我白 白天听说外出游历的孤鸿长老要回来了，听到消息的秦爵一惊，什么这么快？不过想想上一世孤鸿就是在宗门大考结束后回来的，回来后就联合寒生二人下蛊逼迫自己受尽屈辱。这一世自己一定要尽快离开这。秦爵看着面前的傻憨憨，有些不忍，前几日青玉看他的眼神似乎已经盯上他了。若自己一人离开，他很有可能会有危险。此时埋头干饭的季慈也感受到了来自小师弟的目光，他憨憨的看向秦爵：“小师弟，你一直看着我是有话想对我说吗？”
小师弟，你不要我了吗？难道你真的不要我了吗？上一世宗门大考结束后，秦爵被长老们下蛊受尽屈辱，这一世他决定一定要在这之前尽快离开。这几日的相处，离开这里唯一不舍的就是面前的傻憨憨，但祭慈身上的种种异常至今还是不能确定他的立场，贸然的带他离开可能会对自己不利，看来只能先提醒一下他。你先前有见过孤鸿长老吗？他有没有给过你东西？祭慈一脸茫然，偶尔碰到没什么交集，也没有收过他的东西。秦爵松了口气，那就好，孤鸿性格诡谲，你尽量不要招惹他。祭慈更是一头雾水，我们是招惹他干什么？闻言秦爵满是怨气，青玉与祭慈的拉扯历历在目，那上次青玉的事情你要怎么解释？没想到小师弟这么记仇，祭慈理亏的直冒冷汗，你怎么还提这事？我不是保证过不会再找他了吗？经历了上一世的重骨之痛，不放心的秦爵做着最后的交代，孤鸿精通巫蛊之术，他要给你什么东西千万别收，如果被迫收下也要尽快销毁。听着小师弟的嘱咐，祭慈一阵心暖，好，我知道了。不过秦爵反常的举动又让祭慈疑惑，凑近直愣愣的盯着他，小师弟，你为什么老是让我躲开长老和掌门？秦爵嫌弃的将他的大脸推开，因为你蠢会碍到长老们的眼。被嫌弃的祭慈不满的小声嘟囔，动不动就骂人，哪有你这样做师弟的？秦爵也不惯他，那就由你这样当师兄的了，功课还要师弟辅导。事实如此，背对的祭慈瞬间卡壳，只能委屈的拿起书本，生着闷气继续背书。转眼已到宗门大考前夜，为了考试，祭慈早早睡下，一阵稀稀疏疏的声音将他吵醒，他打着哈欠走出卧室。小师弟，你有听到什么声音吗？待睁开眼睛，惊得祭慈一个箭步冲到小师弟身边。小师弟，你收拾东西做什么？秦爵没有看他，明天大考结束后我要下山。这话一出，祭慈彻底清醒。下山？下山做什么？秦爵依旧没有看他，避一避风头，总归比待在宗门内要好。祭慈知道道宗平日里是不允许弟子单独出宗的，除非是到古一楼里牌子接任务才能出宗。想到这里，祭慈满脸担忧，是不是长老又给你派任务了？秦爵支支吾吾不敢去看祭慈。不是，我只是暂时不想待在这里，明日之后你一个人多保重。见小师弟冷漠，祭慈急了，小师弟，你不要我了吗？难道你真的不要我了吗？紧接着祭慈就一哭二闹三上吊的挂在了秦爵身上。秦爵没想到祭慈会这么大的反应，无奈抵不过祭慈的闹腾，小师弟只好答应带上他。片刻的功夫，祭慈已将自己收拾妥当。对了，小师弟，没有古一楼的牌子我们要怎么出去啊？我这有一样宝物，能悄无声息的突破禁制，不会惊动任何人。祭慈欣喜，这么厉害，哪来的宝物？说到此，小师弟似是想起了什么，阴沉着脸看向祭慈，就是害我昏迷的那个秘境里找到的。祭慈心虚的直冒冷汗，他为什么这么看我？难道他想起什么来了？来了来了，小师弟的男友力来了。为了保住菊花，小师弟决定带着祭慈离开宗门。他们相约宗门大考结束后在山门集合。翌日大考一结束，祭慈就早早的等在了山门。这是他穿书以来第一次出远门，别提心里多美了。可等了好一会儿也没见小师弟的人影，他四处张望着，坏了，小师弟不会偷偷一个人先走了吧？突然一块石头飞向了天空，祭慈一惊，奇怪，哪来的石头？紧接着啪的一声，笼罩在上空的屏障应声破开。小师弟念着口诀，不知何时已来到了祭慈身边。他淡淡的看向祭慈，准备好要出去了。还没等祭慈反应，小师弟一手将祭慈搂在身侧，一手立在胸前，一声玉匣剑起，佩剑便刷的一下应声飞出。秦爵搂着祭慈一跃而上，踩在剑刃上犹如一世独立的剑仙。第一次感受飞行的祭慈不由得惊呼，哇，这就是传说中的御剑飞行吗？太帅了吧。接着犹如好奇宝宝般看向秦爵，小师弟，你的灵剑哪来的？也太帅了吧，从灵剑池里拔出来的。祭慈更是好奇，灵剑池那是什么？秦爵看了他一眼，取得上品灵剑的地方当然也可以找灵剑师铸造，你不是已经有一把二品灵剑了吗？为什么连这些常识都不知道？闻言祭慈满是窘惑，我那把剑不知道为什么就忽然不能用，想到那把佩剑大概是原身的所有物，似乎并不认现在的这个主。秦爵并没有多问，只是慢悠悠添了句，以后到外面不要像现在一样问东问西，会被人耻笑的。祭慈不服，难道要因为旁人会笑话我不明白就不问了吗？这某人还真是个榆木脑袋。秦爵垂眸不想多理他，你可以来问我。祭慈笑嘻嘻的表示知道，随后还不知死活的说，小师弟，你该不会因为我跟别人说话吃醋吧？闻言秦爵的脸已黑了一半，下一秒就松开了搂在祭慈身上的手。还没等祭慈反应，他便直直的掉了下去，叫喊声响彻半空。经历了 0.33 秒，秦爵俯身将他接住，将精神未定的他打横抱在怀里，眼神中满是教训意味，师兄在外面也不要乱说话。被耍的祭慈心里满是气愤，但面上再不敢造次半分，为保安全他赶紧环上秦爵的脖子。小师弟说的是言多必失。转眼已到金湖境内的云上城，城里很热闹，一看就是十分富饶的城镇。二人超高的颜值再加上仙气飘飘的衣着，一路上引来了不少年轻女子的围观。祭慈兴奋的掩嘴凑近秦爵，小师弟，想不到你小小年纪居然这么招女孩子喜欢。秦爵不甚在意，你搞错了，他们看的是你。祭慈一愣，是我？就在他愣神之际，一方手帕飘了过来，他看着帕子迷茫之时，一位姑娘凑了过来，这帕子与姑娘的衣着颜色相同，明眼人一瞧便知是这位姑娘的。祭慈眉眼弯弯的冲着姑娘一笑，恭敬的将手帕递还给姑娘。姑娘害羞的瞬间红了脸，拿起帕子不好意思的转身跑开了。这还是第一次有姑娘搭讪祭慈，祭慈开心的简直合不拢嘴。小师弟走远，回过神的祭慈快步追上。对了，小师弟，我们这是要去哪？去城内李府。祭慈纳闷，我们去李家做什么？捉妖。画面一转，在这月黑风高之夜，二人已站在了李府门前。秦爵嘱咐祭慈跟紧自己，一定要按自己的吩咐做事。祭慈点头表示明白。接着二人悄无声息的一跃跳上屋顶，趴在屋
屋顶观察着院内的情况。季慈忍不住调侃，这里是内宅，小师弟该不会是有相好的在这吧。秦爵没理他，只是嘘了一声让他住嘴。季慈挑了下眉，乖巧的不再说话。待找好位置，二人利落的跳入院内，来到一处满是铁链和符纸封闭的房间。秦爵啪的一声将铁链斩断，收起配件的同时再次嘱咐季慈跟好自己。二人缓步进入这昏暗诡异的房间，房梁的某处正有一双眼睛虎视眈眈的看着他们。秦爵在进入房间的同时也感应到了异常，他眼疾手快的一手将季慈推开护在身后，一手掐诀召唤出符纸，刷的一下，只见一个发色雪白、颜色青灰、指甲锋利、似人又似鬼的东西扑了下来。只听秦爵发出竖的一声，那符纸犹如有了灵性般缠上了怪物的手臂，紧接着将整个怪物捆了个结结实实。季慈大惊，这是僵尸吗？小师弟这把玩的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由于秦爵深知自己实力不济，对付不了那几位长老，本想着抓只僵尸做宠物能加点战斗力，谁料这只僵尸不仅厉害无比，还抓了季慈想要当媳妇。就在刚刚，进入李府的秦爵和季慈将一只僵尸捆了起来。秦爵看着还在挣扎的僵尸解释，他是活人炼化的，李家以他镇宅可以保佑平安富贵。季慈有些害怕的躲在小师弟身后，这也太残忍了，那你是怎么知道这些的？古一楼的师兄告诉我的，你来帮我固定住他的头。好，季慈感慨，不愧是男主，就连古一楼的那些扑克脸都喜欢他。接着季慈从身后固定住僵尸的头，秦爵则是蹲在僵尸面前默念口诀，将灵力注入指尖，指尖指点眉心，只是轻点的一瞬，感受到疼痛的僵尸便挣扎着发出愤怒的嚎叫。季慈一阵惊慌，可小师弟没让松手，他只能试着安抚师兄，你放心，不要怕，我们是来帮你的，你很快就不用被困在这里了。许是季慈温柔的口气安抚了僵尸，亦或是他的美貌惊艳到了僵尸，僵尸就这样安静下来，只是直勾勾的抬头看着季慈。这一幕把秦爵都看呆了，他没想到一只试了神智的僵尸居然会因为季慈的话安静下来。季慈心有不忍的看向秦爵，小师弟，既然他是活人炼化，你可有办法让他复原吗？秦爵蹙眉摇了摇头，他怨气太深，已经彻底妖化，随时可能失控伤及无辜，只能将他超度。随后秦爵把配件亮出，一副为民除害的架势，师兄你去外面等我，我稍后就来。季慈也没有多想，叮嘱了几句要注意安全之后，这才离开房间。秦爵看着关上的房门，默默的松了口气，还好季慈没有怀疑，可以按计划行事。他依稀记得这僵尸实力强悍，上一世失控险些屠城之际，还是孤鸿现身才将他彻底抹杀，但这一世他只想给僵尸带上枷锁，为自己所用。锋利的剑刃刺穿僵尸胸前的印记，僵尸发出疯狂的嘶吼。而在外面的季慈听到动静，担心的询问发生了什么事，可小师弟则是让他继续在外面等着，不要进来。季慈疑惑，不过超度而已，怎么会闹出这么大的动静？下一秒身后传来一声巨响，紧接着上身赤裸着的僵尸跑了出来，还没等反应，肩膀就被一只利爪抓住，被抓的季慈一阵吃疼。还没等小师弟赶过来，僵尸就直接带着季慈飞走了。赔了夫人又折兵的秦爵一阵懊恼，他终是低估了僵尸的实力，不过僵尸又为何把季慈带走？小师弟为了祭祀大开杀戒。就在刚刚，李府的镇宅僵尸趁其不备掳走了祭祀，不知过了多久，伴随着一声重物落地的轰隆声，祭祀被扔进了一个山洞中，肩膀上的伤再次加重。他想坐起身查看，一转身就对上了那只僵尸，僵尸蹲在那里打量着他，而后又凑近嗅了嗅，祭祀被吓了一身冷汗，心想这僵尸该不会把自己当成储备粮了吧。想到粮食，直到现在滴水未进的祭祀肚子不合适宜的发出了咕噜噜的响声，他硬着头皮张口想要打破尴尬，师兄刚刚多有冒犯，您大人不计小人过，可千万别是。话还没说完，僵尸就咻的一下跑开，整个祭祀一阵无语，他看着僵尸离开的方向疑惑，他怎么忽然跑出去了？不过这么好的机会正好可以趁机脱身，可还没动身，那被僵尸抓的血肉模糊的伤口就又裂开了，那钻心的疼痛让祭祀瞬间倒地，抱着肩膀直呼好痛。不知过了多久，祭祀终于忍着疼痛包扎好伤口，他无奈的叹了口气，幸好只是被抓伤，要是被咬伤变成僵尸就没办法保护小师弟了。就在祭祀思绪策马奔腾之际，那只僵尸抱着一堆东西回来了，紧接着他面前就出现了一堆奇奇怪怪的吃食。祭祀一时间有些惆怅，心想完了，这些不会是他为了吃自己特意准备的配菜吧。他弱弱地问僵尸，师兄你弄这么多东西回来干嘛？僵尸抬了抬手，这一抬手可把祭祀吓得不轻，他闭着眼忍着疼痛躲开，师兄有话好说，可不好动手啊。可过了许久也没有动静，祭祀试探着睁开眼，只见僵尸默默地拿了个红果递到了他的面前。祭祀试着接过红果，这是给我的吗？僵尸点头，嘴里发出呜呜的声音，似是受了委屈的孩子。祭祀见僵尸没有伤害自己的意思，还为自己找吃的，紧张的心情也慢慢放松了下来。谢谢你，人还怪好的。看着安静吃鱼的僵尸竟然还有点呆萌，是怎么回事？随后祭祀甩了甩头保持清醒，不行，不能被这呆萌的外表骗了，小师弟说他实力强劲，还是小心为上。与此同时，李府这边，秦爵几乎嘎了李家所有的人。李老爷惶惶然跪在地上求饶，仙人息怒，不知我等何处冲撞了仙人。秦爵激愤地拽着李老爷质问，你们家大公子生前都喜欢去啊，说出来饶你一命。听到大公子三个字，李老爷顿时惊恐地瞪大眼睛，冷汗顺着脸颊一滴滴流下。仙人饶命，我们不过是一时鬼迷心窍，这才起了用活人炼尸镇宅的念头。没有得到答案的秦爵脸色又阴冷了几分，我再问最后一遍，你们家大公子生前都喜欢去哪？李老爷反应过来，连忙结巴地说道，往往东十里有一处九峦山，小儿最喜欢去那游玩。秦爵闻言松开了手，李老爷以为秦爵放过了自己，忙作揖道谢仙人不杀之恩，但秦爵看着他下贱的模样，似是没有要放过他的意思。你们犯下如此逆天恶行，还妄想活命？话音落下，一阵银光闪过，李老爷便倒在了血泊之中。此时秦爵脑海闪过青年唇瓣含笑的模样，低声呢喃道，九峦山。
季慈也过上了被人包养的滋润生活。自从季慈被掳走，小师弟就如同发疯般的屠了李家所有人，同样在无望峰。韩生和青玉也为了寻找秦爵和季慈翻遍了整个宗门。青玉怀疑他们会不会已经下了山，韩生疑惑山门禁止没有被破坏的痕迹，他们是怎么出去的。说到这儿，青玉忽的想起，莫不是小爵在秘境拿到了那个？被这么一点，韩生也想起来了，你是说能干扰结界的法器玉玲珑？小爵一向乖巧，一定是受了季慈的蛊惑，早知如此我就该杀了季慈。韩生越说越气，青玉则是提醒他保持冷静。忽然一只纸鹤飞了过来，青玉一惊，这是掌门的传令咒。带纸鹤飞到二人面前，一道光符显现，只见掌门的影像出现在半空。你二人如此惊慌，所谓何事？青玉寒生见到掌门，齐齐低头施礼回话：掌门，是我监管不力，让小爵跟大弟子祭祀跑了。掌门您放心，我这就派人将他们追回。闻言，掌门并没有生气责罚二人，这件事他似乎早已预料，只是表示一切尽在自己掌握中，嘱咐二人只处理好门内之事，等自己回来。画面一转，祭祀也过上了被人包养的滋润生活。回想穿书以来，身为配角的祭祀不是在伺候小师弟，就是在伺候小师弟的路上，为了讨好小师弟，每天变着花样着过。他照顾小师弟这么久，现在居然有僵尸来照顾他，好像也还不赖。僵尸工工整整的在地上写下了九峦两个字，祭祀猜测，所以这座山的名字是叫九峦。僵尸一脸认真的点了点头。祭祀托腮，满脸愁容，但也不可能一直待在这个山洞里被一只僵尸养着。可是他又为什么要把我留在这里？这么想着，他就有些出神，见他没有动静，僵尸还以为他饿了没有力气，直接拿了个红果递了过去。正好饿了的祭祀欣然接受，一边吃一边看着僵尸摆弄果子和甘草。他不知这些甘草是僵尸为了他冒着危险从一个猎户家偷来的。不过僵尸不会说话，这番用心良苦，祭祀也不会知道。没一会儿的功夫，僵尸就将甘草铺成了床。祭祀起身满是惊讶，这是你给我铺的床吗？僵尸看着他点头，虽然内心有些感动，但还是感觉有哪里不对，总感觉他对自己这么照顾，就像是他养的宠物一样。突然僵尸感到了异常，还没等祭祀反应，僵尸就一把将他推到了一边。只见一柄长剑直直穿过二人的缝隙，祭祀一愣，这是小师弟的剑，随后顺着剑飞来的方向，祭祀欣喜地发现了心心念的秦爵。小师弟你来救我了。秦爵则是看到刚才的画面，带上了些微的恼怒，话语间满是醋意，我这段时间发了疯般的找你，师兄倒是在这里过得蛮滋润的嘛。祭祀的后院着火了，自从祭祀被掳走，就跟着师兄过上了被包养的滋润生活。谁料这平静的日子还没维持多久，小师弟就找上了门，看到他俩在一起，一股无名的怒火和醋意便涌上了心头。我这段时间发了疯般的找你，师兄倒是在这里过得蛮滋润的嘛。殊不知一旁的师兄也烦躁到了极点，破坏了自己的好事，二话没说就朝着小师弟攻击而去。他扑他躲，就这样秦爵观察着周围的环境，还抽空仔细看了眼祭祀，看他的样子，除了被抓走那一下，并没有别的外伤。难道他真的是？一个不成熟的想法浮现在脑海。突然，祭祀紧张的大喊：“小心！”就在秦爵愣神之际，僵尸一掌拍了上去，瞬间鲜血浸透了衣衫。秦爵吃痛的发出一声闷哼，随即抬手召唤回玉霞剑，借着玉霞剑勉强挡住了僵尸的再次袭击。秦爵不由得留下一滴冷汗，好沉重的一击！没想到之前的封印非但没能彻底压制住他，反倒让他更强了。秦爵吃力的抵抗着，一旁的祭祀也满是担忧：“小师弟，你没事吧？”这祭祀不问还好，越问僵尸越生气，劲力大的抓着剑，连同秦爵一起甩了出去。砰的一声，秦爵重重的摔在了石壁上，这力道摔的秦爵直接吐了一口老血。秦爵蹙眉恶狠狠的盯着僵尸，心想是到如今，看来只能杀了他，赶来抢媳妇。僵尸也没想饶他，怒吼着就要在上前拼命。祭祀眼看局势快要失控，连忙一把抓住了僵尸的手臂：“师兄，你冷静一下，你别。”话还没说完，僵尸回过头，朝着祭祀发出愤怒的怒吼，声音里满是背叛的恼怒，仿佛在指责祭祀为什么总是帮着别人。猝不及防被僵尸教训，祭祀的小脾气也上来了，气恼的一拳敲上僵尸的头：“你吼那么大声干嘛？吓我一跳！”挨揍的僵尸顶着头上硕大的包满是委屈，再没有刚才的气焰。一旁的秦爵眸中划过一抹意外，奇怪，他居然完全没有要攻击祭祀的意思。看着一人一师近乎于和谐相处的场面，秦爵的想法逐渐成熟。前世自己曾在古籍中看到过，有一种人天生异象，历经生死后可受万物清和。若祭祀真是这种人，正好拉他为自己所用。为了确定这一点，秦爵又想到了更好的办法，随即勾起唇角，指尖凝聚灵力，唰的一下朝着祭祀头去。这个讨厌的人类居然要伤害自己心尖上的人，僵尸简直气到冒烟，一个闪身便挡在了前面，朝着秦爵就又是一声怒吼。秦爵见他上钩，一个瞬移便来到了祭祀身后，两人的距离不过半寸，祭祀完全没有想到秦爵会忽然窜过来，一时间有些发愣。与此同时，僵尸由于惯性也顺着秦爵移动的方向快速冲了过来，在这千钧一发之时，那只利爪在距离祭祀半寸的地方停了下来。就在僵尸愣神之际，秦爵再次瞬移至僵尸身后，不后一剑刺穿了他的胸膛，僵尸发出痛苦的哀嚎。秦爵心中一紧，什么？他居然没有躲开，这下糟了。下一秒，吃疼的僵尸愤怒着抬爪狠狠劈向秦爵，秦爵躲闪不及，生生瘦了下来。再这么打下去，估计这一人一尸都能把对方打死。祭祀急了：“住手！原来这就是师兄的身世。”话说秦迪见面分外眼红，秦爵和僵尸为了争夺祭祀也都快把对方给打死了。祭祀焦急的横在一人一尸中间大喊：“住手！”随后扶着受伤的秦爵满是担心：“小师弟，你没事吧？”秦爵捂着胸口强忍疼痛，豆大的汗珠从脸颊流下，依然嘴强牙硬的回了声：“没事。”这好不容易养好的翡翠镶金大白菜又成了这副模样，再好脾气的祭祀也忍不住教育一番：“小小年纪的怎么火气这么大，一过来就拿把剑捅人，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吗？”此时的秦爵躺在祭祀怀里，已然变成了柔弱无害的林妹妹模样。僵尸被他的绿茶心机气得不轻，嘴里很是不满的不停吼叫着，这一人一尸都不让人省心。祭祀心里烦得不行，骂道：“还有你，都说了别乱叫了，给我闭嘴。”随后手一指旁边的角落，去那边待着。见祭祀生气，
僵尸只能委屈巴巴的闭嘴，去蹲墙角。祭慈熟练的扒开小师弟的衣服，赶紧把衣服脱了，我帮你处理伤口。秦爵默不作声的配合着，这么配合，祭慈不禁纳闷，奇怪，先前帮他脱衣服的时候，他都抵抗的不行，怎么这次这么乖？一盏茶的功夫，祭慈终于满意的将小师弟包扎好。闲来无事，秦爵问祭慈，你是不是对他做了什么？他从刚开始好像就很听你的话。这么一说，祭慈也陷入沉思，他好像确实很听我的话，不过我没做什么呀。说到这儿，秦爵更是确定僵尸这么听话，果然是因为祭慈的体质。忽的，祭慈想起，对了，小师弟，你知道他是怎么被炼化成邪物的吗？秦爵垂眸，眉宇微蹙，他叫李明远，本是李家的嫡长子。三年前，李家经营不善，即将走向没落。这时，李家家主从一个道人手中获得妖煞镇宅的邪法，因长子八字与秘法相合，便被炼化成了邪物。自此以后，李家的生意便起死回生，蒸蒸日上。听了这话，祭慈满是愤怒，简直是畜生行径，居然为了钱和虚名就对自己的亲儿子下毒手。祭慈满含希望的问小师弟，他还没有丧失理智，你有没有办法帮他恢复？他妖化太深，凭我的功力暂时没办法让他恢复。听到回答，祭慈有些失落，那就只能把他超度了。见他上钩，秦爵赶忙说，超度有些太不人道，既然他听命于你，不如把他留在你身边也更保险。祭慈一愣，留下？可他这么大一只，会不会不太方便啊？胜利在握，秦爵满是信心，这个你不必担心。紧接着随手拿出早就准备好的戒指环递了过去，这是戒指环，内有空间百丈，你可以将明远藏在其中，不会有人发现。祭慈看着那小小戒指，心想，这么厉害，原来这就是传说中的空间法器啊，解决了大问题。祭慈开心的来到明远身边，明远，你愿意留在我身边吗？心情阴郁的明远回头看了看祭慈手中的戒指，似是明白了什么，没脾气的将手搭在祭慈的手上，刷的一下，乖顺的被吸了进去。祭慈大喜，这就成了，也太神奇了吧。朝他追，他插翅难飞。待祭慈收服了僵尸，二人便早早的下山。回到客栈，秦爵正在房间闭目打坐，突然祭慈火急火燎的跑了过来，小师弟不好了，李家被灭门了。秦爵睁眼，眉宇间有些温怒。灭门？是啊，城内都传疯了，说是有一个白衣仙人驾临，将李家众人一剑封喉，据说他们的人头还被串起来挂在了门楣上，想想就好可怕。祭慈越说越觉得可怕，身体也不由得打了好几个寒战。闻言，秦爵眉宇四时又紧了几分，拿起茶杯抿了一口，师兄是在可怜这些歪门邪道？祭慈不明所以的坐了下来，怎么可能，他们是罪有应得，我只是觉得有些过于残忍，残忍！秦爵将杯子重重的拍在桌上，眉宇间满是怒意。李家以活人炼妖，他们就不残忍。虽然我们收服了李明远，但这逆天之举，他们终会遭到反噬，成为嗜血的妖物。到时整座城都会染血，所有人都会被李家所害，这就不残忍。祭慈面对着如此激动的小师弟，心里有种不好的预感。随后他凑近秦爵，表情凝重的问：“小师弟，李家人莫不是你杀的？”秦爵自知瞒不住，但他也不想瞒，随口说出：“是我杀的，又如何？”得到答案的祭慈瞬间急了：“你不是说去捉妖，怎么还杀人了呢？这可是要吃官司的，万一官府查下来，我们该如何是好？”忽然房门被敲响，祭慈警觉地询问，谁啊？官差的声音传来，我们是官府的，例行查案，开门。真是说什么来什么，从未遇到过这等大事的祭慈有些慌乱，秦爵则是淡定地缓缓起了身。祭慈忙拉住他，你要干什么？跟他们说清楚，免得日后麻烦。看来这小师弟还真是不食人间烟火。祭慈立马将他按住，这里不是宗门，你以为谁都会护着你？快进去，这里交给我。为了保险，祭慈又将他按坐在里面的床上，你一会儿坐在这什么都别说，听我应对，一切安排妥当。祭慈这才调整情绪打开了门，一开门便看到堵在门口的两名官差。官差见人直接进入正题，你叫什么名字？从何而来？来这做什么？祭慈陪笑着随口胡诌，我叫王大炮，是道宗的外门弟子，是陪内门的师兄来杀妖的。官差质疑，可有凭证？有的有的。说着祭慈便从怀中掏出玉牌递给官差，官差相信了他的身份，又问，那你们二人昨晚身处何处？祭慈顺势扯开衣领，我与师兄昨晚一直在九峦山上捉妖，我这肩膀就是昨晚的那只狐妖弄伤的。官差一眼便认出这伤确实为猛兽所致，更何况那九峦山地势复杂，时间上也不太可能能回来杀人。思索片刻，官差终于相信他们不是凶手，转身离开。送走官差，紧张到冒汗的祭慈松了口气。可就在祭慈即将关上房门之时，一股无形的力量俯冲过来，将门缝卡住。祭慈和秦爵同时一惊，好强的灵气，莫非是他？祭慈脑子里一阵混乱，转眼间一名身穿黑袍斗篷的男人出现在面前。祭慈不可置信的看着来人，孤鸿长老。孤鸿英俊的脸上满是阴鸷，周身散发着骇人的威压。我们道宗人人敬仰的祭师兄，什么时候竟变成外门弟子了？那一世，单纯的小师弟被几位长老哄骗，废去修为，受尽屈辱。这一世，带着记忆回归的秦爵决定远离长老，改变人生。自从清醒，寒生长老邀他练功，他拒绝；青玉给他送丹药，他下逐客令。就连千里迢迢来寻他的孤鸿也没捞着好，竟当着孤鸿的面将孤鸿送给他的定情戒转送给了祭慈。这一世主打的就是一个叛逆，如果能直接气死几个就更好了。就在刚刚，刚打发走官差，孤鸿长老就出现在了祭慈面前。面对强大的威压，祭慈心虚的咽了咽口水，赶忙低头施礼：“弟子见过孤鸿长老。”孤鸿眼眸微眯，原来你还知道自己是谁。我还以为你已经被逐出师门了。小爵呢？被孤鸿讽刺的祭慈很是尴尬，硬着头皮挤出微笑，左手比了一个请的手势，道：“小师弟在里面休息呢，您请。”孤鸿一进屋就看到了出来迎接的秦爵。秦爵失礼：“弟子见过孤鸿长老。”见来人真的是孤鸿，手拿剧本的秦爵也疑惑了，前世孤鸿是在李明远失控屠城时出现的，如今怎么现在就来了？莫非是自己离宗的事被发现了？此时孤鸿将兜帽摘下，露出了那张稍显凶相的脸，见秦爵真如寒生所言，与长老们生分了不少，瞬间脸就黑了一半。你身体刚好，怎么一声不响的偷跑出来了？秦爵依旧一副冷淡
寡情的模样，垂着眸子，连看都不看孤鸿一眼。长老误会了，弟子此番并非偷跑下山，而是有事要做，好不容易找到了孤鸿，哪会放了他？不是什么急事的话，先跟我回宗准备，下个月便是圣元大典了。闻言秦爵想都不想脱口出我不回去。这还是秦爵第一次忤逆孤鸿，气得孤鸿直冒青筋，连声调都提高了几分。为什么？这可是扬名立万的好机会。秦爵一惊，抬眼对上孤鸿，我在下界杀妖同样也能扬名立万，这不一样。孤鸿死死盯着他，若能在圣元大典上夺魁，你就是年轻一辈的翘楚，跟在下界杀妖能一样吗？为了缓和气氛，祭慈特意端来一杯热茶递给孤鸿，长老您消消气，先喝杯茶。可还在气头上的孤鸿哪有心情喝茶，骂骂咧咧的扬手便将祭慈手中的茶杯打翻，热水顿时全都洒在了祭慈的手上，烫得他倒吸一口凉气。秦爵焦急的赶紧上前查看，这样子一点不像是装的。这时秦爵想到戒指环里有烫伤药，让祭慈赶紧找出来帮他上药。在看到戒指环在祭慈手中之时，孤鸿的神色开始扭曲，戒指环怎么会在你手上？祭慈懵懂的看着孤鸿，秦爵则是率先回答，是我送的，师兄需要我就给他了。孤鸿表情复杂，这是我们送给你的。秦爵倒是一副无所谓的样子，是吗？记不清了，你们送我的东西太多了。祭慈算是听明白了，随即便想把戒指环还给小师弟，而秦爵则轻轻推开，铁了心要送给师兄。秦爵温柔的看着祭慈，师兄能帮我买两份糖葫芦回来吗？祭慈愣了片刻，随后笑着回道，好，我一会儿就回来。说完这句话，他便出了房间，一直走出客栈。祭慈知道小师弟让他买糖葫芦就是要故意支开他，他也懒得参与他们之间的事，落得清静的他在大街上开心的边走边吃。突然一家店内传来吵闹声，还没等祭慈上前去八卦一番，就有一名身着华服长相俊美的少年扑了过来。天哪，我这是给自己捡了个情敌啊。就在刚刚，祭慈买了两串糖葫芦正美滋滋的吃着，很快他就被一阵争吵声吸引了注意。还没等祭慈上前去八卦一番，就有一名身着华服长相俊美的红衣少年被推了出来。祭慈一惊，不好，要撞上了，身体条件反射般的往旁边一闪，啪的一下，红衣少年唐载臣就这么结结实实摔了个狗啃。唐子辰爬起身很是不满指责祭慈，你刚刚为什么不接住本少主？祭慈则是一副漫不经心吃瓜群众模样，我跟你又不认识，为什么要接住你？刚才被酒楼老板轰出来，这又被路人怠慢，长这么大还没受过这等委屈，气得唐载臣只想打人。站起身就要找酒楼算账，侍从怕他生事赶忙拦住他，少主还是低调些吧，我们这次可是偷跑出来的。祭慈看他那受了气如红毛公鸡般咋呼的样子，忍不住噗呲笑出了声。听到有人嘲笑自己，唐子辰没好气的对上祭慈，你笑什么？祭慈贱兮兮的调侃，你确实该低调点，不然一会儿整条街都知道你们是偷跑出来的了。唐子辰更气了，你是什么人，居然敢对本少主说教？怎料他的叫嚣祭慈根本就没理，在闻到一股烧鸡味的同时双眼放光，顺着香味便扭了头，魔怔般蹦跳着跑开了，正好买一只回去跟小师弟当晚饭。不一会儿的功夫，接二连三的挫败让唐载臣有些落寞，他无助的全身蹲在那里，侍从小心的劝主子回去，可唐子辰为了见到心爱之人还在坚持着，肚子不争气的传来咕噜声。忽然一只烧鸡递了过来，拿去吃吧。唐子辰一怔，傲娇的摆出少主的架子，你是在可怜本少主吗？祭慈可不惯他，将拿烧鸡的手一收，不吃算了。眼看到嘴的烧鸡要没了，唐子辰不顾形象的立马站起身接过烧鸡，气鼓鼓道，谁说不吃了，倒是你，哪有人把送出的东西要回来呢？祭慈无奈的笑了笑，好，那我们找个能坐的地方一起吃。画面一转来到酒楼，饿坏的唐子辰津津有味的吃着鸡腿，举手投足间尽是优雅。祭慈看着他不由得出神，到底是大家子弟吃东西都跟自家小师弟一样斯斯文文的。吃饱喝足的唐载臣对祭慈表示感谢，并承诺下次见面一定把烧鸡钱还给他。祭慈莞尔一笑，不必了，一只烧鸡而已，不过看你穿着莫非也是修行之人。说到这儿，唐载臣来了精神，神采飞扬的介绍，我叫唐载臣，是九重天的少主，不知阁下怎么称呼？祭慈认识了新朋友也挺高兴，我叫祭慈。对了，刚刚听你说你来这是要找人呢？说到此人，唐载臣不由得满眼柔情，害羞的躲避着来自对面的目光，也不诠释，我也是接了任务的，顺便想看看我的心上人。祭慈似是吃到了什么大瓜，激动的嘴角上扬，眼睛都是亮的。哎呦，心上人哟！被这么一调侃，唐载臣的脸羞得更红了。我心上人住的地方离这很近，我打算抓到怪物就去找他。原来是这样，祭慈很是感动。你心上人一定会为你骄傲。聊到喜欢的人，唐载臣身上的那点桀骜就消散于无形。他满是担忧的绕着手指，别开玩笑了，他那么厉害，怎么会因为我抓了一只妖怪就夸我？祭慈老神在在的喝着茶，一颗八卦之心蠢蠢欲动。不管怎么说，捉妖也算是一件大事。对了，你的心上人是谁啊？被问到心上人，少年脸上洋溢起幸福，笑得眼睛都看不到。他是三清道宗的弟子，叫秦爵。听到名字的一刻，祭慈如遭五雷，整个人都顿住了。天啊，我这是给自己捡了个情敌啊！吓我一跳，原来是暗恋者啊。祭慈只是出来买个糖葫芦就遇见丢了钱袋连饭都吃不上的九重天少主。祭慈以一只烧鸡便得知了少年怀春的小秘密，在得知面前之人在打自家白菜的主意时，祭慈整个人都顿住了，怎么到哪儿都有惦记自家白菜的人。唐子辰发现祭慈呆愣的模样，有些疑惑，你怎么了？回神的祭慈莞尔一笑，心想这身为男主的小师弟桃花就是旺，就连九重天少主都喜欢他。没事，我只是有点好奇你们是怎么认识的。说到此，唐子辰少女怀春般回忆着那段甜蜜，那是三年前一个似平凡但又不平凡的一天。那天我随父亲前去道宗
宗送法器，我不小心在道宗迷了路，意外闯入他的居所，看到他正在练剑，他舞剑的姿态潇洒飘逸，像极了画里的神仙，只是一面便再也忘不了了。可惜当时光顾着看他舞剑了，也没上前跟他打个招呼说句话。画完祭司终于松了口气，心想吓我一跳，原来是暗恋者啊，随即笑了笑安慰，没关系，你们不是马上要见面了吗？肯定有机会说话的。闻言唐宰辰满是兴奋的睁大眼睛，真的吗？你觉得他会跟我说话？还真是个天真的孩子。祭司敷衍的回答，应该会的吧。最后天真宝宝唐宰辰还义正言辞的警告祭司，这是自己的秘密，不可以往外乱说哟。祭司发誓不会说出去的。见他发誓，唐宰辰这才放心的继续吃鸡。哦对了，我差点忘了，等我吃完这只烧鸡，晚上还要去李家除妖呢。听到这儿祭司愣住，你也要去李家？可这个任务不是被接了吗？唐子晨边吃鸡腿边拿出令牌，怎么可能，我今天早上在古一楼才接的任务，你看令牌还在这呢。祭司不由得皱眉，各宗古一楼都是相通的，被拿走令牌的任务会通过法阵同时关闭，现在这任务令牌在唐子晨手上，那小师弟又是怎么知道的呢？与此同时，客栈的秦爵还在和孤鸿交涉着，你此番下山是为了祭祠吗？没错，我此番是为了帮师兄去灵剑池寻一把灵剑。那你方才为何不说实话？我怕您生气迁怒祭祠，所以才先将他赶了出去。一把灵剑而已，他自己下山不就行了？师兄在秘境受伤后就忘了怎么用术法，他自己一个人我担心他会有危险，况且您常教导我要知恩图报，我受伤时师兄悉心照顾，如今师兄有求于我，我也应该帮忙才是。秦爵的回答滴水不漏，孤鸿竟找不到一点纰漏，但隐隐的总是觉得秦爵离自己越来越远。无奈的孤鸿叹了口气，难得你将我的话放在心上，那好吧，你们一同去取剑吧，一定要尽快回宗，莫要耽误了圣元大典。弟子知道。说完孤鸿便重新戴上兜帽离开。秦爵看着孤鸿的背影心有余悸，应该暂时骗过他了，可之后要怎么办呢？纯情小奶狗和自家媳妇，你选哪一个？三年前小奶狗偶遇他不为所动，三年后小奶狗主动寻他，他却满心满眼的只有媳妇。出来买糖葫芦的祭祠偶然间遇到了丢失钱袋的九重天少主，一只烧鸡的友谊让他了解到这位小少主竟是自家小师弟的爱慕者。就在唐宰辰起身就此别过之时，他却冲着店门口的方向正在了那里。祭祀担心的上前关心，你这是怎么了？唐子晨忽然羞红着脸激动的躲在了祭祀身后，我好像看到了我的心上人了。祭祀一愣，还有些没反应过来。心上人走出店外，迎面就看到了满脸不爽的小师弟。祭祀有些心虚，小师弟怎么出来了？难道是自己出来太久生气了？身后的唐子晨也有小心思，紧张的整理着自己的头发和衣服，他希望给心爱之人留下好印象。秦爵板着脸来到祭祀面前，伸出自己那只修长骨节分明的大手，我找了你好久，我要的东西呢？祭祀尴尬的笑了笑，发生了点事，所以话还没说完，整理好自己的唐宰辰就窜了出来。秦少侠你好，我们又见。说了半天，唐宰辰发现人家秦爵根本连看都没看他一眼，全程眼里只有祭祀。此时此刻，一旁的唐宰辰完全傻了眼，这和自己想的美好重逢完全不一样，就这样呆呆站了许久。秦爵仿佛这才发现了一旁的唐宰辰，疑惑的问祭祀，师兄，这位是？祭祀介绍，他叫唐宰辰，是九重天的少主，我们刚才闹了点误会，不过已经没事了。见秦爵终于看向自己，唐宰辰紧张到冒汗，心脏砰砰跳个不停，本想着这次跟心爱之人能多说几句，可秦爵却直接下了逐客令，既然误会已经解除，那我们就先告辞了。说完拉起自家媳妇转身就走，不给小奶狗多说一句话的机会，独留小奶狗伤心落泪。祭祀贱兮兮的八卦，小师弟你是不是有点太冷漠了，人家可是专门来找你的。秦爵倒是无感，我又不认识他，他找我做什么？祭祀仍旧不死心，你忘了三年前九重天来宗门送法宝，他还见过你呢。秦爵觉得大师兄有些不可理喻，一边不耐烦地回了句不记得，一边加快了脚上的速度。祭祀也跟着加快速度，师弟你怎么生气了？该不会是吃醋了吧？突然秦爵停了下来，跟着惯性祭祀差点撞上。怎么了？前方正有一位黄衣道人，身后跟着官差，似乎在盘问着什么。秦爵心里咯噔一下，他是碧羽阁的长老方从，应该是请来调查李家那件事的，我们先回去，不要被他看到。话完二人便从一旁的小道绕道而行。转眼已是傍晚，客栈里祭祀回想起白天盘查的场景，隐隐有些不安。秦爵则表示这件事不必担心，他自有打扮。吃了小师弟的定心丸，祭祀安心了不少，准备打水洗漱早点休息。突然秦爵皱眉，师兄等一下。而后定睛看向窗户，窗外的朋友夜晚风大，还请出来见面。堂堂九重天少主居然偷听别人墙根。傍晚时分，二人正准备就寝，突然秦爵警觉地看向窗外，窗外的朋友夜晚风大，还请出来见面。见无人应答，顿时气氛变得紧张，秦爵二话没说直接将杯子扔了出去。只听哎呦一声，窗外不远处便有人探出了脑袋，祭祀赶忙出来查看。唐子晨，怎么是你？唐子晨摸了摸被砸的脑袋，有些汗颜，硬生生挤出比哭还要难看的微笑，嘿嘿，晚上好呀。祭祀有些不解，你是怎么知道我们住在这里的？秦爵闻声也走了出来，看到是唐子晨，不由得露出了嫌弃之色，应该是一路跟着我们回来的，想不到堂堂九重天少主竟也会坐听墙根这种偷鸡摸狗的事。得，这下完了，看来秦爵更不会喜欢自己了。唐子晨苦笑着解释，你们别误会，我来是真有事想问你们。看到小奶狗为难，祭祀心软了，为他求情道，小师弟看他的样子好像真的有话要问，而且他也不是什么坏人，就先让他进来吧。听到祭祀为别人求情，小师弟莫名的有些烦躁，别过头不想看这个烂好人，但嘴上还是违心的答应了。得了应允祭祀，赶忙招呼唐子晨进来说话。三人坐于桌前，早已把他们当成朋友的唐子晨直入主题，李家灭门的事情是你们做的吧？闻言祭祀心里咯噔一下，愣在了原地，没想到这么快就被发现了，以至于手里倒茶的动作都忘了收，直到唐子晨被烫到手的尖叫才让他收回了意识。祭祀提心吊胆的解释，你别误会，
其实李家那件事跟我们没关系。可秦爵一横心倒是认了个彻底，没错，是我做的。王子晨震惊激动地拍桌起身，什么？你身为道宗弟子怎么能滥杀无辜呢？要知道在唐宰辰心中，秦爵是近乎于完美的存在，怎会做出这种惨绝人寰的事？在这异样的眼神下，天之骄子的秦爵也受不住质问，解释了起来。唐少主见多识广，应当知道服侍助反吧。说到这儿，唐宰辰也想起了李家那间诡异恐怖的房间，心头不自觉紧了一下。你是说将活人炼成邪尸以保平安富贵的邪法？难道说李家的僵尸就是以此法炮制的？没错，为了更有说服力，秦爵给祭司使了个眼色，示意他让明远出来一下。事到如此，祭司拿出戒指环放于桌上，眨眼的功夫，李明远就出现在了房间，吓得唐宰辰赶紧往后退了几步。你们居然把他收服了，你们不要命了？怎料下一秒，刚才还凶凶的僵尸就谄媚的围在了祭司身旁，似是一只温柔的大狗求着主人摸摸。这一幕可真是让这位小少主开了眼。见证了这一切，唐子辰仍想不通，问秦爵，那你也不能把李家人都杀了。秦爵淡定的解释，不是助法的效果越好，反噬也就越快，若是我不出手，再过三日李家众人便会妖化屠城。了解了全部始末，唐子辰有些犯难，可是现在官府联合了碧羽阁的长老一同调查此事，早晚会查出真相。只是片刻，大聪明唐子辰便来了主意，不过我有办法能让你们全身而退。老师弟很酸很生气。九重天少主唐宰辰在得知了是新上人秦爵屠了李家所有人的缘由后，心里便有了主意。我能证明李家炼尸一事真相大白之后，官府非但不会追究，反倒会觉得你们是就是仙人。祭司闻言有这等好事，激动的一把抓住唐宰辰的手，笑容里满是殷勤。真的吗？太好了，请你务必要帮我们。季兄不必这么客气。二人相谈甚欢，可一旁的秦爵看着那抓在一起的手，着实酸得很，语气里带着不悦。不需要，这件事我自会处理。祭司听出了秦爵的不快，立马担心的凑了过来，吼道：小师弟，人家毕竟好心帮忙，你别这么冷淡嘛。秦爵没脾气的看着他，师兄是觉得凭我的本事解决不了这件事吗？祭司终于听出了醋意，不好意思的挠挠头，哼，这个倒也不是了。紧接着醋在心头的秦爵就直接下了逐客令，祭司将唐宰辰送出门外，表示小师弟就是这个脾气，让他不要见怪。谁料小奶狗非但没有生气，还泛起了花痴，只觉得心上人连生气都那么好看，刚刚还跟自己说了那么多话，就算死都值了。祭司看在眼里一阵无语，总觉得这位小少主脑子不太灵光。发完花痴，唐宰辰失礼就此别过，祭司却在怀中摸索着让他等一下，接着拿出一只紫色精致的荷包递给他。唐子辰有些愣神，你这是？祭司笑着解释，你的钱袋不是丢了吗？先拿去用吧，李家的那件事以后可能还要麻烦你。收了荷包，唐子辰看着面前温柔俊俏的青年有些出神，脸颊也不禁泛起了红。他甩了甩脑袋，努力的让自己清醒，而后心里否定祭司又重新选择秦爵，似乎这才是标准答案，自己娇羞的点了点头。祭司看着他一会儿摇头一会儿点头的样子，更确定了这人脑子肯定不大灵光，刚才的一幕早已被秦爵尽收眼底。他不明白大师兄为什么要对那个素不相识的人那么热情。祭司刚一进屋就忍不住质问，你们刚刚说了什么？傻憨憨还没意识到小师弟此时有多醋多生气，不知死活的反问，小师弟，你不是要睡了吗？没什么，就是他的钱袋丢了，我给了他点银子，然后又说了李家的。反应到不对，祭司立马住了口。这时小师弟的脸已然全黑，啪的一下重重的将门关上，祭司被这股低气压下的一激灵，接着秦爵便将祭司壁咚在了门板上。这么近的距离让祭司紧张的直冒冷汗，秦爵严肃的警告他，我说了这件事我会自己处理，你以后不要擅作主张去找他，知道了吗？嗯，见祭司答应，秦爵终于满意的松了手。还有戒指还给我下，我也给他再上一层敬重。翌日一大早，房外便传来敲门声。祭司睡眼惺忪的打着哈欠出来开门，打开房门的一刻一秒清醒。姑姑红长老，您来了呀？嗯，我来找小爵。不死心的姑红最后问秦爵是否愿意一同和自己回宗，秦爵仍然一口回绝。拗不过的姑红只好放弃，并嘱咐祭司照顾好他，一切交代妥当才转身离开。祭司礼貌的出来相送，来到院内。孤鸿拿出了一枚紫色的灵石，为了能让秦爵收下，还是决定让祭司转交，帮我把这个交给小爵。庭底给的东西是该扔掉，还是要忍痛交给本人？孤鸿这个老六，见秦爵把自己给他的定情戒指还给了祭司，很是不爽的他，临走前又准备了一枚紫色的上品灵石。看秦爵冷漠，不敢硬刚的他，居然决定让祭司转交，拿着灵石递到祭司面前，帮我把这个交给小爵。祭司面露难色，很是无语。且不说之前小师弟嘱咐过自己，孤鸿精通巫蛊之术，不要随意收下他送的东西，就现在的关系，这样合适吗？有没有考虑过自己这个男配的心情？孤鸿见他迟迟不收，本就阴鸷的脸色又沉了几分。是小爵不让你收我的东西吗？一阵刺骨的寒意让他清醒，忙条件反射般的摆手，没有，不是。长老，这应该是块上品灵石吧？这么珍贵的东西，您为何不亲自给小师弟呢？孤鸿是有自知之明的，他把玩着灵石，面上有藏不住的落寞。方才他的态度你也看到了，我直接拿出来他是不会要的。不过我看他跟你似乎很亲密。祭司不敢看他的眼睛，生怕他一生气就给自己身上下蛊，不自然的挠了挠头，是吗？可能是我们年龄相仿吧。孤鸿霸道的将灵石塞给祭司，命令中带着强硬，总之务必帮我把这个交给小爵，不然的话。祭司在他的威压下耸得直冒冷汗，弟子明白，您放心，我一定交给小师弟。祭司目送孤鸿离开，直到看不到这个讨厌的家伙，他才敢将情绪发泄出来，抓着灵石真想就这么把他丢掉。可再一想，孤鸿这么狡猾，万一他在上面做了手脚，就这么丢掉
以后肯定没自己好果子吃。算了，还是交给小师弟处理吧。屋内秦爵静静地坐在那里一动不动，眉宇间满是疲惫之色，祭慈看在眼里很是心疼。画面一转，害怕打扰小师弟清静的祭慈来到街上打探消息，不自觉地走到李家大宅门前，不知何时聚集了好多人。他上前询了一人，问大哥，这里发生了什么事？怎么聚了这么多人啊？还不是李家灭门的事，官府找碧羽阁的长老来调查，那长老说杀人者用的是道宗的剑法。闻言祭慈的小脸变得煞白，心想不会吧，这么快就查出来了。强压着心头的惊恐，转身匆忙离开，以最快的速度回到客栈，焦急地推门而入。小师弟，不好了！秦爵茫然地看着他，怎么了？李家灭门的事情被查出来了，我们快走！顾不上收拾，祭慈边说边拉起秦爵就往外走。怎料刚一出房门，迎面就撞上了前来抓人的官差。小僵尸恢复了神智，就在刚刚出门探查消息的祭慈看到官府贴出了捉拿道宗弟子的告示，顿感大事不妙的他以最快的速度回到客栈，顾不上收拾，拉起小师弟就往外走。怎料刚一出房门，迎面就撞上了前来抓人的官差。祭慈硬着头皮上前想要蒙混过关，官爷这是怎么了？大伙儿怎么都过来了？将他们视为犯人的官差可没工夫跟他嬉笑，直接将剑抵上了祭慈的肩头。我们怀疑你二人与李家灭门一案有关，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官差的突然操作下了祭慈一身冷汗，避免走火，他稍稍后退两步，将剑刃推开继续狡辩。原来是那件事啊，可当时我们在九峦山收妖，根本就不可能去杀人啊。那你们收的妖丹呢？妖丹拿出来让我瞧瞧。只见碧羽阁长老缓缓走来，祭慈心虚的挠了挠脑袋，哼，妖丹被我们炼化了。碧羽阁长老继续分析，就算是我炼化妖丹也需七日，可事发到现在不过五日。你们道宗的弟子难道比我一个长老还有本事？突然一旁的秦爵按住了想要继续狡辩的祭慈，不慌不忙地承认了这一切。没错，人是我杀的。而后无比坚定地看着长老，长老也是修行之人，应该知道服尸铸法吧。长老震惊，你说什么？接着秦爵便示意祭慈把明远叫出来。祭慈有些担心，生怕这些人伤害明远。秦爵接过戒子环，给了他一个安心的眼神，并表示有办法让明远暂时恢复清明，还他一个公道。眨眼间李明远便出现在了众人面前，看见他恐怖的模样，长老和官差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他们惊讶于在他们眼皮子底下竟真的有人用这种邪法。秦爵边念咒边将符纸贴于明远印堂之上，片刻的功夫，符纸化作金光钻入他的眉心。再次睁眼，明远已然恢复神智，他打量着自己异于常人的样子，有些不知所措。官差大着胆子上前，是李家的大少爷，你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秦爵也以正常人对待，我们现在遇到了些麻烦，我希望你能说出你被炼化的经过。祭慈更是开心，别怕，我们会保护你的。安了神的李明远便开始回忆那段非人的经历，他们当时在地上画了奇怪的法阵，我被绑着入了阵，那阵法启动后我感觉浑身跟被火烤一样的疼，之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秦爵趁热打铁的继续解释，长老，想必您在李家也见过那屋内的法阵，我若不动手，几日后李家人被反噬妖化，必酿成大祸。谁料这老头是个倔脾气，就是不松口说他们无罪，气得秦爵直抱青筋，总有种想要揍人的冲动。最后在官差向长老再三的确认下，还是决定先带回衙门听候处置。三日后，秦爵和祭慈走在山间的小道上，还好那官老爷明事理，没把我们关起来，只是让我们去井里现除妖，以示惩戒。不过他们也太狗了，居然找了个杂妖那么多的地方让我们处理。不过幸好李家仪式告一段落了，那么接下来小师弟带我去灵剑池取剑吧。憨憨大师兄被惦记却不自知，小师弟又酸了。俗话说得好，人在家中坐，祸从天上落。这不，祭慈和秦爵正好好的走在去往灵剑池的路上，突然秦爵感知到了什么，惊慌的一把将祭慈拉入怀中，身后一把锋利的短刀朝这边飞来，擦着祭慈的发丝直直的钉在了树干上。祭慈一阵后怕，秦爵倒是有些疑惑，看着短刀的样式似乎来自西域，这中原腹地为何会有西域人？正想着，不远处便传来打斗声，二人不约而同的看向林子的更深处。小师弟，前面好像有人打起来了，要不要帮忙？不要生事，就当没看到，继续赶路。商量好的二人决定视若无睹，就算旁边打得再激烈也忍着只看脚下的路。怎料天不遂人愿，忽然传来声音，喂，你们两个等一下。二人闻声齐齐回头，只见一满头金发，眼眸翠绿，穿着坦胸华丽之人向他们飞奔而来，或者准确的说冲着祭慈飞奔而来。祭慈一惊，他要干什么？眼看金发男就要撞上祭慈之时，在一个合适的距离刹住了车，神秘兮兮的塞给祭慈一个东西，帮我拿一下，谢谢。说完嗖的一下便风一般的跑走了，独留祭慈一脸懵逼。得了东西的二人都不敢再说一句话，生怕后面追赶之人祸及自己。待追赶之人跑远，二人才敢拿出东西瞧个仔细。这是个什么东西啊？看着好奇怪，不知道方才那人修为不浅，姑且等他一下，把东西还给他，我们再去灵剑池。原来你们也要去灵剑池啊？身后传来声音，秦爵警惕的立马回头，谁？不知何时金发男竟悄无声息地来到了他们身边。祭慈惊慌的花容失色，你什么时候回来的？金发男则痞里痞气的凑近祭慈，朋友，正好我也要去，不如一起啊。感受到威胁的秦爵立马揽在祭慈身前，簇簇的下逐客令，对不起，我们不认识你，你还是自己走吧。接着又以极快的速度将祭慈手中的物件抛还给金发男，生怕跟他有任何瓜葛。这个还给你，我们要赶路了。说完牵起祭慈就走，不给金发男多说一句的机会。金发男傲娇的闪身拦住他俩的去路，等一下，你又要干什么？只见金发男又将刚才的物件递了过来，这是千年的剑髓，若是融入剑刃当中，普通灵剑也能爆发出上品灵剑的威力。他又贱兮兮的建议，不如我们做个交易，我把这个送给你们，你们带我一起走，怎样？秦爵还是怀疑他的意图，只是同行
想必不必用这么贵重的东西交换吧。能与美人同行，就算花费千金又何妨？这位朋友，你说是吧？说着还不忘给祭慈抛媚眼，看得祭慈直起鸡皮疙瘩。看这人行事诡异，以免他再做出什么奇怪的事。祭慈拉着秦爵小声商量：“小师弟，不如我们先让他跟着，之后路上再找机会甩了他，如何？”“倒也可以。”二人商量好，祭慈转头宣布：“小师弟已经答应让你同行了。”随后又比出不可以的手势，蹙眉严肃警告：“你要是敢对我家小师弟动歪心思，我是不会放过你的。”警告完便开心地拉着小师弟启程，前面边走还不忘笑着回头看看金发男跟上没有。金发男玩味看着这个傻憨憨，比起那位冰山美人，似乎还是这位活泼天真的小太阳更合心意。傻憨憨大师兄和尉迟单独在一起被抓包，这边在无望峰寒生居所，自从秦爵下了山，闲来无事的寒生和青玉便只能日日以下棋来打发时间。这时弟子来报禀报两位长老，孤鸿长老回来了。闻言二人面无波澜，继续着手中的动作。知道了，请他进来吧。得了应允，孤鸿上前恭敬施礼，见过二位师兄。虽然面上寒生毫无波澜，但内心却是迫不及待想知道秦爵的消息。孤鸿，你这次回来的路上可见到小爵了？见过了，果然如师兄所言，他变了许多。不过还有一件事我必须要告诉二位师兄，我在遇到小爵之前，得知云山城内有一顾姓李的人家用邪法炼尸，可当我赶到的时候，李家众人均被一剑封喉，那具邪尸也不见了。后来我在小爵跟祭慈身上发现了邪尸的气息，应该是他们收服了邪尸。你说什么？听了整个始末，寒生不淡定了。小爵还是金丹期的弟子，没有法器加持怎么可能收服得了邪师？难道他在隐藏实力？青玉也是一阵后怕，我就说小爵已经生出了异心，不然怎么会跟我们隐藏实力？越分析越怕，寒生焦急的立马下达，不行，我要立刻汇报给掌门。与此同时，客栈房间内，祭慈正托腮笑眯眯地欣赏着小师弟的盛世美颜，秦爵被看得一阵发毛。师兄不看书，看我做什么？祭慈满是忧愁，小师弟，你不觉得烦恼吗？随便走个路都能遇到追求者。秦爵回忆起那西域人直勾勾落在祭慈脸上的目光，着实有些无语。师兄，你是真的蠢，还是在装傻？不说透，这个问题在大直男的脑子里是不会想明白的。在祭慈心里，小师弟才是整部剧的焦点，同时他明白自己只要保护好小师弟就能苟活到最后。眼看已到饭点，祭慈还是决定先去给小师弟做饭要紧。不自觉间，秦爵也早已习惯了傻憨憨大师兄的陪伴。画面一转，祭慈穿戴好行头准备做饭，尉迟悄无声息很是惊讶地凑了过来：“你居然还会做饭啊？”突然闯入声音，吓得祭慈一蹦五米远：“啊，你这个人怎么回事，走路都没声音的吗？”尉迟勾唇看着美人：“我也会些简单的厨艺，有什么我能帮忙的吗？”“没有，你没事的话自己玩去，别打扰我。”祭慈嫌他碍事，不耐烦地轰他走。见美人如此态度，尉迟有些不开心：“那做好之后能让我尝一口吗？”“不行，这么无情。”小吃是委屈巴巴地蹲在一边，可怜我孤零零的出门在外，连口热乎的都吃不上，见不得别人委屈。祭慈这个烂好人又心软了：“算了，给你尝一口吧。”不过就一口，达到目的，表面泪眼汪汪，实则心花怒放的查查尉迟立马对祭慈表示感谢。祭慈惊呼于他的变脸速度，心想这人这么奇怪，还是尽快甩掉的好。半个时辰后，一盘香喷喷的菜肴完成。许久不做菜，不放心品质的祭慈打算自己先尝尝味道，刚夹起一块还没放进嘴里，就有一只大掌圈住了祭慈的手腕。祭慈一愣：“你干什么？”尉迟茶里茶气的撒着娇：“不是说好的做好了要让我尝一口吗？”祭慈觉得这人有些不可理喻：“我又没说不给你吃，我先尝尝味道。”尉迟拉着他的手就是不肯，语气也变得坚定：“可是我就是想吃这一口。”“你这人怎么这么怪啊？”“放手。”“不放。”人之间，厨房的门砰的被踹开，秦爵出现在面前。祭慈慌了：“小师弟，你怎么来了？”尉迟则趁气不被吃掉了祭慈手中的菜，眸子里满是挑衅。秦爵眼神阴郁地看着二人，声音冷淡寒：“你们在干什么？”“情商是个好东西，可惜祭慈没有。”就在刚刚，小师弟正巧撞上了祭慈和尉迟在小厨房拉扯，蹙上心头的秦爵面色顿时冷了下来：“你们在干什么？”祭慈惊慌地看向秦爵：“小师弟，你别误会，我们……”话还没说完，狡猾的尉迟就趁气不备抓着他的手给自己投喂。祭慈傻了，炸了毛般抽回自己的手：“哎，你干嘛？”心满意足的尉迟幸福的竖起大拇指夸赞：“味道不错。”秦爵忍无可忍，直接抓着祭慈就往外走：“师兄，该回去了。”还没走几步，祭慈忽地想起：“小师弟，等一下，我给你做的菜还没拿呢。”他用力挣脱秦爵，跑回原处将饭菜全部收进食盒，抱着食盒离开时还特意挤开尉迟让开。尉迟着急地指着自己：“你都要拿走吗？那我吃什么？”祭慈气鼓鼓地气他：“不是说好了只给你尝一口吗？你已经尝完了，想吃自己做去。”这么无情，尉迟委屈地问道：“你该不会是因为那位暴脾气的小师弟才故意躲着我的吧？”在祭慈这里，别人一提到小师弟，他就自动认为他们是在惦记自家这个白菜，脾气蹭的就上来了，气冲冲的越过尉迟：“那是我们的事，轮不到你操心，还有不要胡乱评价我家小师弟，更别想打他的主意。”尉迟懵了，合着他居然还以为自己是为了他的师弟才跟来的。祭慈抱着食盒笑眯眯的追上小师弟，来到房间，祭慈一边布菜一边如老母亲般絮叨着：“小师弟，尉迟这个人你离他远点，最好以后一看见转头就跑。”秦爵淡漠的看着他，冷不丁开口：“那你呢？是不是也应该离他远点？”祭慈仔细咂摸了一下，点头：“你说的对，我们都离他远点。不过你放心，有师兄再不会让他动你一根毫毛。”闻言，秦爵心中有股说不出的憋闷，眉心微蹙，手掌也不由得攥成了拳。师兄觉得尉迟是对我有意思？祭慈郑重点头，握着小师弟的手，苦口婆心道：“当然了，你看你长得这么好看，出门在外可得当心点。”说的秦爵一阵无语。秦爵默默地看着这个俊俏、潇洒、
活泼的青年，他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意识到他这种俊秀的开朗少年也很吸引人呢？有些人天生就适合被宠爱，没人忍心打破这份美好。秦爵垂下眸子，到底是没有在说什么。次日清晨，决定就此甩掉尉迟的二人一大早便收拾好行李离开。五天后，二人终于顺利地到达了灵剑池，济慈兴奋不已，没想到这么顺利就把尉迟那个麻烦精甩掉了。小师弟，灵剑池还有多远啊？就在前面，快到了。去往那里的人还真是不少。秦爵被撞了一下，不小心撞在了济慈身上，济慈顺手把他抱在怀里，气愤地冲着那个鲁莽之人理论：为你们撞了人都不道歉吗？站稳的秦爵看向前方，冒了一身冷汗。师兄你看，抬眼望去，前方数以万计的人头攒动。我去，不是吧，这也太夸张了。小师弟为了师兄豪掷万两。灵剑池开启，每个想要寻得本命灵剑的修炼者都汇聚于此，济慈也不例外。自从穿越原身的本命剑就不再认主，逼得济慈只好重新选剑。他与小师弟来到灵剑池，抬眼望去，前方数以万计的人头攒动，惊得济慈合不拢嘴。小师弟，我们直接过去会不会被挤成肉饼啊？秦爵坦然自若，早已知道会是如此，师兄不必担心，我早就料到会有这种情况，已经想好了应对之策。闻言，济慈当即就吹起了彩虹屁，真不愧是小师弟，我就知道你一定有办法。说完，秦爵便一把将济慈揽入怀中，那鼻尖处碰尖，济慈的心也随着漏跳一拍。随着一声玉匣剑起，剑刷的一下飞至半空，秦爵拦着济慈奋起一跃，稳稳地落在剑上。济慈揽着小师弟，满心满眼都是遮不住的崇拜，只觉这时的小师弟格外帅气，无人能及。二人谪仙般的风采同时也惊动了下面拥挤的众人。哇，御剑飞行真帅啊，好想立刻拿到灵剑。这两位好像是道宗的弟子啊，怪不得有如此风采，那不是道宗大弟子济慈吗？几日不见，反倒要师弟御剑带他了。言论越走越偏，济慈再没有刚才的兴奋，只觉得现在的自己好丢脸。眨眼的功夫，二人便落在了一家酒楼，楼中小二立马上前迎接，欢迎二位仙长前来水云阁休息，请二位先交一下费用。秦爵轻车熟路地掏出了一张面额一万两的银票，济慈见到银票面额的一瞬，眼睛不由得睁大几分。天哪，居然要一万两银子，这是家黑店吗？付完账，小二便给他二人安排在了雅间。济慈有些肉疼的吐槽：小师弟，这里也太贵了吧。秦爵倒是不以为然，难道师兄想在下面被挤成肉饼？济慈仍是觉得不值，总觉得小师弟被骗了，但这里也太黑了，只是喝喝茶就要一万两银子。秦爵自是知道里面的门道，给了济慈一个安心的眼神：放心，我花这一万两可不仅仅是为了喝茶休息。听到这儿，济慈两眼闪光，是不是还会赠一顿大餐？正好我饿了。秦爵看着这个又冒傻气的大师兄一阵无语。这时小二端着托盘笑眯眯地走来：抱歉打扰一下，让二位久等了。这是上品碧水丹跟帮您排到的号牌，等您听见外面念到这个号牌时就可以去选灵剑了。济慈有些不解，怎么取个灵剑还要号牌啊？小二依旧带着职业性的微笑耐心解释：仙长有所不知，池内有暗流，凶险万分，为了安全我们在池内设了阵法，每次只能下去两人。听到这些，济慈惊掉了下巴：两人？那下面这么多人，新来的要排到何时？最快也得两个月以后吧。济慈直接呆了：天啊，怪不得刚才那三人背了那么大的包袱，原来要在这待上两个月。秦爵看着他没见识的样子，很是好笑，不禁调侃：如何，师兄现在觉得我这一万两银子值不值？自穿越济慈便一直花的都是小师弟的钱，这次为了自己还破费这么多，多少还是有些愧疚。值是值，但就算是这样也还是太贵了。秦爵看出了他的窘迫，安慰道：自秘境醒来，师兄就一直照顾我，如今师兄只求我帮这一件事，自然要安排稳妥，所以师兄就不要心疼了好吗？济慈心虚的挠了挠头：好吧，那我就不跟你客气了。心想，要是让小师弟知道自己那么做只是为了完成攻略任务，他应该会打死自己们。不知过了多久，无聊的济慈早已进入梦乡。这时外面传来播报声：请056号客人前往灵剑池选灵剑。听到叫的是自己的号，济慈猛然清醒：到我了，小师弟我先去了。秦爵则是让他莫要慌张，自己会陪他一起去。不多时二人便来到了池边，济慈莫名的有些紧张，心想传说灵剑池内的灵剑都是仙魔大战英豪们战死后留下的，不知此去自己到底会拿到一把怎样的剑。秦爵不慌不忙地递给师兄那颗碧水丹，并希望师兄能得偿所愿，找到属于自己的灵剑。得到祝福，济慈重拾信心：放心，我不会让你这一万两银子白花的。都说烈女怕缠狼，可这猛男怕缠剑是怎么回事？就在刚刚，终于轮到了济慈选剑。秦爵陪着他来到灵剑池边，将之前买来的碧水丹递给了他。济慈笑了一下，接过碧水丹将其吃下，径直扑通跳入池中。落水的瞬间，岸上所有的嘈杂声全部消失。济慈惊异于碧水丹的神奇，不仅衣服不会弄湿，还能像鱼儿一样在水里呼吸，这是他从未体验过的，一时间游得有些忘。突然久不出面的系统看不下去发来声音：别玩了，碧水丹是有时间限制的，别耽误了正事。济慈这才收了玩意，定了定神，朝着最底下游去。来到池底，放眼望去，礁石上插着的灵剑不计其数。济慈被这眼前悲壮的一幕所震撼，同时财迷的他也激动的秒变星星眼：哇，好多灵剑啊，这得值多少钱啊？要挑哪一把呢？感觉每一把都好帅，都好想抱回家。系统再次看不下去他那脑瘫的模样，提醒：根据设定，这里的灵剑都是有剑灵的，你看中人家不算，得人家看中你才行。闻言，济慈终于恢复了正常，无奈地叹了口气：这本书里怎么尽是这种麻烦的设定？忽的一抹绯红之气映入眼帘，定睛看去，一把火红的宽剑出现在面前，光从样貌上看就十足的威武霸气。济慈心动的立马上前：哇，
这把剑好帅啊！你好呀，我叫季慈，请跟我回家吧。经过一番的自我介绍，便急切的伸手拔剑，可无论怎么用力，这剑就跟长在礁石上一样，死活拔不出来。系统见他费劲的不行，劝道：人家不愿意跟你强扭的瓜不甜，你看那边的那把不也很好吗？季慈不情不愿地看向身后那把不灵不灵闪着星光的窄剑，很是嫌弃：你是说那把吗？看着娘里娘气的，我才不要呢。憋过脸继续拔着红剑，窄剑似乎感受到了嫌弃，气呼呼地拿剑柄捶了他一下。季慈吃疼的哎呦一声，转身怒吼：谁打我？谁料刚才的那把窄剑竟跑到了他的面前，全方位无死角地展示着自己。只见他剑刃雪白，剑柄青绿，上面缠绕着纤细的杨柳枝，看起来分外秀美，一看就是把上品名剑。季慈有些奇怪，他怎么自己跑出来了？但季慈还是一心想要把猛男剑来配他猛男的身份，对这种小白脸还是提不起兴趣。他傲娇的别过头：我不要那把剑，一点都不拉风，我还是想要这把。这可把窄剑气坏了，嗡嗡的发出狰狞声，提剑就朝季慈冲了过去。季慈没想到这灵剑的气性这么大，为了保命，季慈只好逃跑。就这样一人一剑在水下便上演了他逃他追，他插翅难飞的戏码。不知过了多久，凡人之躯的季慈终于耗尽体力喊了停，他大口的喘着粗气，他这辈子都想不到自己竟会被一柄灵剑追得无路可走。都说烈女怕缠狼，现在好了，猛男也怕缠剑，我跑不动了，我认输。接着他伸出右手：过来，我带你回去行了吧？灵剑乖巧的将剑柄落于他的手中，在季慈握住剑柄的一瞬，嗡的一下，霞光万丈，青绿柔和的光线从剑刃中散出，紧接着呼的一声，光线全部钻进了季慈的胸膛。他扶着剑，痛苦的捂住胸膛，身上好疼，好像要裂开了一样。一支不正经的剑，却证实了季慈是个正经的小白脸。重新选剑，季慈本想选把猛男剑来彰显自己猛男的气质，怎料却被一只小白脸折柳剑相中，死缠烂打的非要跟自己回家。抵不过灵剑得追逐，季慈只好妥协。在契约了折柳之后，他才明白自己和这剑有多契合。原本干涸的灵府变得充盈，就连修为都有了突破，身体的轻松和体内充沛的力量令他感到前所未有的舒适。季慈这才意识到这些都是折柳的功劳，他没想到如此清秀的灵剑竟有这么强大的威力。季慈如获至宝，这一人一剑的完美契合却也真真证实了季慈也是个小白脸。他怜爱的抚摸着剑鞘：多谢，以后请多关照。与此同时，湖岸上的秦爵正焦急地等待着，这等待的每一分每一秒对于他来说都是煎熬。师兄怎么去了这么久？难道出事了？不行，我得进去看看。正想着，身体已经不自觉地往池中走去，一旁的侍从看出了他的意图，立马伸手拦住：这位仙长，您不能进去。下一秒，季慈便举着剑破水而出，在看到季慈出来的一瞬，冰雕玉塑般的人才恍惚有了神采。师兄，季慈一个打挺从水中翻了出来，笑盈盈跟秦爵打着招呼：小师弟，等着急了吧？秦爵看到他脱胎换骨的状态有些意外：奇怪，他身上的内伤都不见了。接着他上手抓住了季慈的手腕，把脉间他瞳孔一震，不仅之前在秘境内重伤未愈的灵府跟经脉都被修复了，居然连修为都有了提升。他在灵剑池里到底经历了什么？季慈看着秦爵凝重的神情有些担心：小师弟，你怎么了？没什么，秦爵恢复如常。季慈兴奋地将手中的灵剑献宝似的往秦爵眼前递：小师弟你看，这就是我取到的灵剑。秦爵待看清更为震惊：上品灵剑？心想，难道季慈的伤就是这把灵剑治好的？是啊，我厉害吧？季慈得意地诉说着灵剑的由来：我跟你说，这把剑脸皮厚得很，我都没选它，它就直接从礁石上飞了出来，追着要我带它走。听到这话，秦爵一愣，眸光变得复杂。从某种程度上来说，灵剑是依附于灵剑池生存的，离开礁石就失去了养分，若是没人选择，就只有消散的下场。灵剑听到主人在说自己的糗事，抗议的抖了抖。季慈赶紧摸了摸剑鞘安抚：折柳剑冷静点，我不说你就是了，乖乖听话。看到一人一剑如此和谐，秦爵也不由得为其高兴，看来这把灵剑当真是很喜欢他。秦爵把这件事压在心底，只是淡淡的说道：师兄该回去了。好，画面一转，二人已回到客栈，后边忽然传来一道熟悉的声音：季慈兄弟。循声望去，季慈有些意外：唐子辰，真巧，你怎么也在这？秦爵则只是瞥了一眼，依旧冷淡：这灵剑池隶属九重天管辖，这水云阁也是九重天的产业。听到这儿，季慈气鼓鼓的上去就给唐子辰来了一个大金枣：原来这贵到离谱的地方是你家开的。唐子辰吃疼的满脸委屈：你打我干什么？价格是我爹定的，又不是我定的，谁让你不跟你爹建议合理定价？秦爵想起之前唐子辰看季慈的眼神，就不想与他再有牵扯，不耐烦地拉了拉季慈：师兄该走了。见心上人要走，唐子辰慌了：等一下，你们好不容易来了，我带你们去九重天玩一圈怎么样？小师弟也快要变成妻管严了。九重天的地界偶遇了九重天少主，身为东道主的唐宰臣趁机想要跟心上人多接触接触，忙不迭的建议：你们好不容易来了，我带你们去九重天玩一圈如何？一想到之前唐宰臣看自家师兄的眼神，秦爵就想离他远点，冷淡回道：我们还有事，就不麻烦少主了，师兄我们走。虽然语调平和，但字字都带着含义，含得唐宰臣当场石化。季慈见场面尴尬，忙出来打圆场：小师弟，人家也是一番好意，好不容易来这一趟，只是拿把剑回去也太无能了。秦爵转身看向季慈：师兄是想留在这？季慈见有缓开心的嘴角上扬：那倒不是，只是想顺便转转体会一下风土人情。不知从何时起，只要师兄开心，他的建议秦爵都不忍心拒绝，总想尽量的满足，那就随师兄定夺吧。得了应允，季慈开心的像个孩子，蹦跳着跑去告诉唐宰臣这个好消息：太好了，小师弟答应了，我们走吧。真的吗？当然，不过你家我们就不去了。
还得行李什么的麻烦得很。有什么好玩的，带我们随意转转就好。放心，保证你们喜欢。二人相谈甚欢，谁也没注意到，此时一旁的秦爵早已醋得脸色全黑。转眼天色已晚，二人已被唐宰臣安排在了青楼，舞女们穿着清凉的扭动着曼妙的身姿。此时二人脑子有些宕机，不是，你说的好玩的地方就是青楼。唐子晨乐呵呵的，很是满意自己的安排。对呀、啊，有什么比这里更好玩的呢？舞女犹抱琵琶半遮面的舞动在秦爵面前，这么少儿不宜。继此猛地跳起来捂住秦爵的眼睛，冲着唐宰臣一通骂：“你这个禽兽，我家小师弟才16岁，你怎么能带着他来这种地方呢？”挨骂的唐宰臣有些懵，尴尬的赶忙解释：“你别误会，这里的歌姬舞者都是卖艺不卖身的，不是你想的那样。”随后挥手示意舞女出去，污了小师弟的眼。继此很是内疚：“小师弟，都是师兄不好，让你来了这种地方。”秦爵闭目嗅着杯中的酒，没有过多反应，只是淡淡回了句：“无碍。”继此以为小师弟还在生自己的气，就更关心他了，表情严肃的夺过秦爵手中的酒：“乖，你还小，不能喝酒。”秦爵有些迷，上手就要去抢：“我已经16岁了，别人像我这个年纪都已经成亲了，怎么我连杯酒都不能喝？”继此一手按住秦爵的手，一手将酒杯举得更高些，义正言辞的说：“不行，我们小师弟18岁之前都不能喝酒，嗯，还不能成亲。”接着将杯中之酒一饮而尽：“这杯酒师兄先帮你喝掉，等你18了，师兄一定加倍请你喝回来。”一旁的唐宰臣羡慕的叹了口气，真希望自己也能如祭慈那般跟秦师兄那么亲。微醺的祭慈顶着红扑扑的脸颊看向唐宰臣：“唐少主，你叹什么气啊？”唐宰臣表情酸酸的回答：“同样16岁，我已经喝了好几杯了，怎么没人拦着我？”祭慈闻声笑了笑：“你怎么能跟我家小师弟比呢？”唐宰臣下意识的想要比上一比，却又硬生生把话给咽了回去，就连他自己都有些恍惚，自己现在到底是在吃谁的醋。见他无言以对，半醉的祭慈得意的傻笑着：“没话说了吧。”而后抱着香香的小师弟喃喃：“我家小师弟是天底下最好的，小师弟乖乖，有师兄在，谁都不能欺负你。”边说边又在小师弟的脸上宠溺的蹭了蹭。秦爵也被他这撩人的举动红了脸颊，怎料下一秒已然全醉的祭慈便倒在了秦爵的身上。师兄是想要见不想要我了是吗？就在刚刚，一杯倒的祭慈已然醉倒在小师弟怀里。唐子晨上前关心：“喂，祭慈兄弟，你没事吧？”秦爵看着他那可爱的憨憨模样，搂得更紧了些：“应该没事，只是喝醉而已。”“不是吧？”他就喝了一杯。眼看祭慈已经连站都站不起来了，秦爵只好将人打横抱起：“多谢唐少主招待，我们先告辞了。”一旁的唐宰臣知道秦爵不喜别人触碰祭慈，只是错愕的站在原地小心问：“那我送你们回去？”秦爵瞥了他一眼：“不必了。”一句话语气轻柔，但不知为何唐子晨居然听出了危险的意味，他下意识的愣在原地，不敢再动弹半分。秦爵带着祭慈回到客栈，正走着，尉迟不知何时窜出来挡住去路，他嘴角微勾，眉眼间满是风流：“哟，这不是纪小友跟他的师弟吗？”“是你？”秦爵在见到他的一刻全身都写着警惕。尉迟注意到祭慈那红扑扑可口的样子，不由得有些失神：“他这是喝醉了吗？我帮你把他搬回去吧。”秦爵蹙眉，神色冷若冰霜：“不必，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谁成想尉迟是个不讲道理的，看出了秦爵的敌意，竟还挑衅的与他四目相对：“别这么凶嘛，你师兄可是觉得我对你有意思的，怎么说我也是应该表示一下，不是吗？”秦爵双眸里带着薄厉：“你要是再说一句，我就废了你。”尉迟惋惜的摆了摆手：“我只是开个玩笑，你怎么就生气了呢？”“放心，我对你这样的小鬼没兴趣，还是你师兄这样的更对我的胃口。”说着还不忘见嘻嘻的上手撩拨祭慈的发丝。突然他瞳孔一缩，一道银光闪过，他麻利的侧身避过，眼底闪过惊异：“想不到你这个小家伙还有些本事。”秦爵恶狠狠地拿剑对准他：“这一剑只是警告，你要是再敢乱来，别怪我不客气。”此时宿醉许久的祭慈迷迷糊糊睁开了眼，在瞥见那抹火红的同时瞬间来了精神：“那不是我心心念念的帅气大宝剑吗？”下意识朝着尉迟伸出手，尉迟玩味地把剑横着递过去，声音诱惑：“想要吗？你过来我就把它送给你。”“想要想要。”秦爵着急的一把拉住祭慈：“师兄是想要剑不想要我了是吗？”祭慈有些呆愣，脑袋晕晕的，不知发生了何事，但小师弟的话他是听懂了的，随即开心的奔向秦爵：“那还是要小师弟吧。”秦爵满意的露出笑意，那霜雪般的神色破开，显出了旁人难以窥见的生动。尉迟神色阴沉，那把火红的剑仿佛都失去了神采：“我看明白了，你并不喜欢祭慈，只是享受他眼中只有你的那种感觉，对吧？”秦爵漠然的看着他：“这跟你有关系吗？”小师弟终于正视了对师兄的心，得不到祭慈，尉迟也是豁出去了。就算祭慈当着自己的面选择了秦爵，他也还是不死心，喋喋不休地说着讨厌人的话：“别误会，我只是觉得祭慈很可怜，他不过是出于人道关怀你这个师弟，你就理所当然地认为他只能为你所有。”不知死活的将头凑近秦爵挑衅：“你信不信，如果我们身份调换，他一样能把我照顾得无微不至，眼里心里只有我一个人，到时候你又算得了什么呢？”这些话刺痛了秦爵，这也正是他不敢真正正视这份感情的原因。他也绝不允许别人把师兄从自己身边夺走。锋利的剑刃插进尉迟的肩膀，鲜血汩汩流下，尉迟闪过一丝惊愕。秦爵收剑入鞘，狠厉的眼神中带着不容挑衅的威压：“聒噪。”说完他揽着昏昏沉沉的祭慈直接越过尉迟回了房间，顺带手还将之前尉迟送给祭慈的剑髓扔还给了他：“这个还给你，以后别再跟着我们。”尉迟捂着伤口立在原地，原本不羁的笑容此时也收敛起来，看着他们离开的背影，目光只剩下阴毒。回到房间，
秦爵便将祭慈放在了床榻上，看着师兄这俊俏的脸庞，不知从何时起，只要看到祭慈跟别人说话亲近，就会莫名的烦躁。尉迟说的没错，自己的确将祭慈当做了自己的所有物，所以绝不允许任何人碰他，同样也绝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他。一边想着，一边剪掉了祭慈那缕被尉迟碰过的头发。翌日一早，祭慈带着宿醉后的疼痛和眩晕醒来，他揉了揉快要炸裂的脑袋，胃部的不是让他后悔昨日逞强喝了酒。他缓缓起身，环顾四周，并没有发现小师弟的身影。突然，他感受到了身体的异样，觉得好像有哪里不对，灵府似乎变宽阔了。他摸了摸自己的胸口，有些猛，莫非自己破镜了？这时秦爵端着一碗冒着热气的粥走来。师兄，你醒了？祭慈迫不及待地招呼秦爵。小师弟，你来的正好，快帮我看看我是不是突破元婴了。好，你过来，等我分一缕神识帮你看看。说完就将粥放在了桌上，双手抱住祭慈的脸颊，语气轻柔道，把眼睛闭上。好。接着秦爵闭眼，将额头抵在祭慈的额头上，眉心间分出一缕神识探进祭慈的灵府。祭慈只觉得身体一阵发痒，但只有一瞬便很快就消失了。神识出去之后，秦爵既惊喜又意外，恭喜师兄，确实已经突破元婴了。闻言祭慈激动的两眼放光，真的吗？没想到我还是个旷世天才，睡一觉居然就能升级，之前因为没有灵剑，我半点灵力都发挥不出来，这下正好出去过过瘾。说着拿起折柳就要去外面比划比划，秦爵一把将祭慈拉住，先把粥喝了。祭慈有些迫不及待，转头回绝，哎呀，等我回来再喝嘛。谁料秦爵态度强硬，阴郁的脸色硬是让祭慈把后面的话咽了回去，只好乖乖的在小师弟的监督下开始喝粥。为了不让师兄继续在外沾花惹草，小师弟决定忍痛回宗。自从祭慈得了折柳，他体内的小宇宙便爆发了出来，只是睡一觉的功夫就突破到了元婴期。祭慈迫不及待地来到屋外比划了起来，秦爵站在边上，意外地发现他这个师兄对于剑术的领悟似乎格外出众。道宗剑法讲究刚柔并济，即便是自己也无法掩藏出招式的锋芒，而他在初剑时圆滑温和，但进攻时却狠力果约。从前的祭慈在剑术造诣上可没有这么深厚，莫非是那把灵剑吗？试完剑的祭慈心情甚是愉悦，朝着秦爵挥了挥手，小师弟，你看我剑术如何？秦爵看着这个阳光大男孩，心中总有种莫名的不安，淡淡的来一句，师兄，我们回去吧。话音一落，祭慈不淡定了，几乎是一瞬间想起那几个变态，不解的上前问，回去？回道宗？不是吧，这么快就要回去了？秦爵微微颔首，嗯了一声。原本那日孤鸿是打算强行带我回去的，我借口说帮你寻灵剑，才逗留了这些日子。祭慈有些不舍这快活的日子，那这也太快了，心想现在回去的话，小师弟岂不是又是羊入虎口？秦爵见祭慈一副苦大仇深的样子，继续道，正好回去后不久便是圣元大典，我会参加，你也要？祭慈人懵了，不可置信的指着自己，我接着似是听到什么好笑的趣事，摆了摆手，别了别了，你才16岁，而我已经成年了，我去参加不是欺负小孩子吗？秦爵面无波澜，师兄，你年初才籍贯比我大不了多少，况且圣元大典比的是修为，我虽然才16，但已经是元婴后期了，真是扎心了老铁。刚突破元婴的祭慈本以为自己是修炼天才，怎料小丑竟是他自己，多亏了刚刚还那么厚脸皮的夸耀说自己是天才。秦爵垂眸，面露惋惜，而且以师兄如今的实力很有可能取得名次拿到法宝，要是不去的话就太可惜了。祭慈一听小师弟想要法宝，顿时来了精神，我知道了，你是想多要一份法宝对不对？秦爵笑着嗯了一声，被小师弟需要，祭慈成就感满满，上手摸了摸小师弟的脑袋哄道，你放心，师兄一定竭尽全力，不管拿到什么师兄都给你。秦爵没想到祭慈会为了自己这么爽快就答应了，这毒宠的感觉让秦爵不自觉地红了脸颊。事已敲定，祭慈转身回屋收拾东西。虽然秦爵并不喜欢三清道宗，但是待在道宗总比让祭慈继续在外面拈花惹草好一些。不多时，二人收拾好东西出了客栈，刚踏出门槛就听到有人叫了一声祭小友。祭慈纳闷地回头，是谁叫我？可还没等反应，呼的一下便升至了半空。祭慈这才回神，小师弟，你怎么还抱我？我已经能自己御剑了。秦爵依旧搂着我，忘了。祭慈还在想着刚才，奇怪，我刚刚好像听见尉迟在叫我。秦爵听到他还在念叨其他人，瞬间一股烦躁涌上心头。怎么，你想见他？祭慈听出了小师弟语气里的不快，求生欲满满的立马摇头，我才不想呢，对这种觊觎你外貌身体的人，我看了就烦。秦爵仍旧不知他这个师兄到底是真傻还是在装傻，事已至此也不好再说什么。小师弟，你在前面把我放下，我想试试御剑的感觉，你还记得口诀吗？算了，还是下次吧。好家伙，长老们这心都偏到太平洋了。道宗到底有多重视秦爵？从他二人回宗的一刻便有了答案。三位长老整整齐齐的并排等候在山门，待二人落地，齐齐向三位长老施礼，弟子见过三位长老，许久不见。寒生着急的想要上手，小爵，我听说你受伤了，可好了吗？快让我看看。秦爵嫌弃的侧身一步躲开，似是每根汗毛都写着抵触。多谢长老关心，弟子已经无碍了。气氛一度有些尴尬，青玉赶忙出来圆场，微笑着拉了拉寒生，小爵一路奔波应该累了，还是让他先回去休息。嗯，你说的是。寒生无奈的回应着，接着继续嘘寒问暖。小爵，你的被褥跟洗澡水我已经让人备好了，快随我回风休息吧。青玉也跟着补充，我还炼制了上品丹药给你。一旁的祭慈看在眼里，不禁有些羡慕，看来道宗果然很重视小师弟，三位长老不仅没有惩戒小师弟，甚至还这么关心他。正想着，孤鸿阴沉着脸朝他走了过来，祭慈心里咯噔一下，他怎么冲着自己来了？硬着头皮再次施礼，弟子见过孤鸿长老。孤鸿眼神阴鸷的盯着祭慈发难，你身为兄长，纵容小辈犯戒偷出宗门，该当何罪？祭慈窘迫的不知该说些什么，心想好家伙，
果然是来兴师问罪的，就知道他找自己准没好事。这长老们偏心都偏到太平洋了。就在他心里暗自吐槽的时候，秦爵走过来开了口：“孤鸿长老，此次出宗是弟子的主意。”话音落下，孤鸿的脸色更黑了。小爵，莫要胡说八道。秦爵为了保护祭司，索性一股脑说了出来：“破开宗门结界的法宝是我上次在秘境中得到的，此事与祭师兄无关。”当面的顶撞气的孤鸿浑身颤抖，攥着拳，隐隐有要发作的迹象。祭司直呼糟糕，再这样下去，他该不会迁怒到小师弟吧？保险起见，还是先认错比较稳妥。孤鸿长老，弟子知错。正要屈身跪下，结果还没下去就被秦爵一把拉住了手，力气很大，祭司想跪都跪不下。秦爵神色冰冷，定定地看着孤鸿：“此事与祭师兄无关，若孤鸿长老真要罚，那便同弟子一起罚吧。”孤鸿的目光落在二人抓在一起的两只手上：“你明知我们不会罚你，是想恃宠而骄，故意演着兄弟情深的戏码来威胁我。”“弟子不敢，不敢。”此时孤鸿阴沉的仿佛能滴出水来，下一秒这个奸诈小人就一掌拍在了祭慈的胸口上。猝不及防的祭慈喷出了一口老血，踉跄着往后退了几步，捂着胸口，只觉身上变得好冷。孤鸿冷冷地警告秦爵：“我们不舍得动你，但这个祭慈本长老还是能处置一二的。到底是外面危险还是回宗更危险？”在外祭祠有唐宰臣和尉迟惦记，回宗秦爵有三位长老惦记，但秦爵为了祭祠能独属于自己，还是决定冒险回宗。不出意外的意外，身为炮灰男配的祭祠中是逃不过被罚的下场。秦爵越是袒护，祭祠就越是悲惨。秦爵倔强的控诉：“长老，此事不公。”孤鸿发出一声嗤笑：“怎么不服？祭祠身为师兄，非但不劝阻小辈犯错，反而纵容甚至跟从，难道不该罚吗？”见秦爵不再反驳，孤鸿得意的拍了拍他的肩膀：“好了，你的伤也好的差不多了，祭祀以后就回自己的山峰。你们关系虽好，但终日待在一处总归不妥。”秦觉得脸很黑，这并不是他想要的，他想回到未出宗之前二人的独处生活。他烦躁地打开孤鸿的手：“那长老们整日和弟子待在一处，难道就妥当了吗？”孤鸿被对得够呛，一直不怎么出声的青玉忍不住呵斥：“够了，小爵，你是要逼孤鸿杀了祭慈吗？”此时秦觉的心思是被攥住般喘不上气，他看着被孤鸿一掌震得还在颤抖的祭慈，不得不承认自己怕了，祭慈早已成了他的软肋。随即秦觉面色恢复如常，只是眸底冷若冰霜：“弟子明白了。”说完他最后看了一眼祭慈，便随着二位长老离开。目送秦爵离开，跪在原地的祭慈有些庆幸，还好他们没有迁怒小师弟。留下来的孤鸿抬手施法，只是瞬间天空就飘起了大雪。孤鸿不屑地收手转身离开：“你跪在这什么时候认错，什么时候起来？”祭慈哪能让自己受委屈，当即泪眼汪汪地拉住孤鸿求饶：“长老，弟子知错了，弟子下次不敢了。”孤鸿没想到祭慈会如此不要脸，满脸都是嫌弃之色：“没骨气的东西，小爵怎么会与你这种货色交好？”接着厌恶的拂袖离去：“就跪在这，没我的允许不准起来。”祭慈撅嘴郁闷地看着孤鸿那个老壁灯：“小师弟说的没错，他真的是比狗还狗。”一个时辰后，已然冻僵的祭慈已经打了好几个喷嚏，万分无聊的他已经堆了好几个血出来。他冷的双手环抱在胸前，十分委屈：“呜呜，系统大佬，我现在好冷，我会冻死在这吗？”久不出声的系统冒了出来，一本正经道：“莫慌，大不了重头再来。”“什么？重新来？这种非人的经历自己可不想再经历一遍。”他颤颤巍巍的想要站起，可酒柜带来的酥麻和寒冷带来的僵硬让他撑不住，直接又摔坐在地。突然身后传来声音：“你没事吧？”抬头望去，正好瞧见青玉长老一袭青衣，手中持一把竹伞，目光温润的站在自己身侧：“青玉长老，怎么是你？我来看看你。”这片刻的温暖让祭慈一阵感动：“长老，你人真好，居然还来关心我。”青玉吸血的撑伞蹲在祭慈面前：“你别误会，我只是怕你冻死了，让我们背上残害徒弟的骂名。”祭慈尴尬的满脑袋黑线，就知道是自己自作多情了。就在这时，青玉注意到了他面前的雪人，这是什么？祭慈心里咯噔一下：“完了，我怎么忘了把这个收起来了？小师弟对师兄果然是真爱，自从小师弟对师兄动了情，师兄便成了他心尖上的人。”在外打翻醋坛子的秦爵本想带着祭慈回宗继续过二人世界，怎料天不随人愿，宗里的三位长老越是见他们亲近，就越是要折磨这个身为炮灰男配的祭慈。孤鸿不仅当着秦爵的面打伤祭慈，还卑鄙的让祭慈罚跪在冰天雪地之中。青玉本想来此教训一下这个胆大包天的弟子，但当看到这个身姿挺拔的阳光大男孩时，他的心底有了动容，而后故作严肃地问：“你不虚心受罚却在这玩乐，就不怕我告诉孤鸿吗？”“弟子知错了。”祭慈委屈巴巴地望着青玉，期待他可以放了自己。见他这可怜的小模样，青玉更是不忍心了，随即换上了自己那标志性的微笑：“看把你吓的，我逗你玩呢。”祭慈闻言松了口气，心想这个惩罚已经够自己受的了，要是再来一个，真是直接从头再来算了。青玉好奇地指着地上的一个雪人：“这个捏的是小爵吗？你几时有了这样的手艺？”祭慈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都是随便捏的。”“这个是小师弟。”“哦，对了，还有这个是您。”那边的是寒生长老跟孤鸿长老。青玉看着他，竟然没有在他身上看到任何的怨怼，好久没有见过这般纯真的人了。“你不怨我们？”祭慈表面态度诚恳地摇了摇头：“不怨。这次本就是我没能及时劝阻师弟下山，长老惩罚也是应该的，所以我捏了代表长老们的雪人，在自己面前跪下认错，实则内心气得要死。我又不是傻子，我怎么可能会当着你的面骂孤鸿那个老壁灯？玩不起。”而后又送出人畜无害的微笑：“如今您能过来跟弟子说几句话，弟子就已经很高兴了。”青玉被这抹可人的笑容俘获了心，不自觉悄悄红了脸颊，接着眼神里只剩下柔情：“委屈你了。”“不委屈，毕竟是弟子犯错在先。”心想
你要真觉得委屈，就把我从地上拉起来啊！光说不做算什么英雄好汉？我会在孤鸿长老面前帮你求情的。青玉边说边脱下外衫，将外衫披在祭慈身上安慰。在那之前，只能再委屈你一会儿了。做完这一切，青玉便朝着孤鸿的住处走去。祭慈跪了一会儿，不但没人让他起来，反而风雪似乎比刚才更大了些。他气恼的一巴掌拍掉雪人的头，这么折磨我，真当老子没脾气是吧？就在雪人头咕噜落地之时，系统出来提醒你把他们拍碎了，一会儿青玉回来你要怎么解释？祭慈这才猛然清醒，停下了手里的动作，接着不情不愿地重新将雪人捏好。半个时辰后，风雪越来越猛烈，祭慈也到达了极限。原本白皙的皮肤早已冻得红肿不堪，脑袋开始混沌的他终于倒了下去。迷迷糊糊中，他似乎听到了小师弟的声音。秦爵焦急地将他搂入怀中，师兄快醒醒别睡。祭慈有些恍惚，小师弟你怎么来了？秦爵心疼的眼中满是愧疚，对不起我来晚了。祭慈刚想说没事不晚，活络过来的身体就嗅到了一阵血腥味，他有些懵，抬起快要没有知觉的手往秦爵身上摸。你怎么受伤了？他们打你了？秦爵将祭慈搂得更紧了些。没有，他们不会打我，只是在我的住处加了禁制，我着急出来所以受了伤。闻言祭慈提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没事就好。说完实在撑不住的他直接昏了过去。一向冷静的秦爵顿时慌了神，摇晃着祭慈呼唤，师兄醒醒别睡。师兄，小师弟霸气的救出师兄。这次外出回踪，祭慈被长老们折磨得差点丢了性命。秦爵心疼的抱起躺在雪地中不省人事的祭慈，上手搭脉确认只是冻晕过去，才稍稍放了心。看到一旁酷似自己的雪人，这是他弄的吗？而后爱屋及乌的捧起注入灵力将其冰化，确认不会融化，便小心翼翼地收进了袖笼之中。不知道他做这个有何用意，还是先保存起来吧。接着打横抱起昏睡过去的祭慈，苍白的脸颊让这个昔日的阳光大男孩失去了颜色。刚没走几步，迎面便撞上了前来查岗的孤鸿和青玉。孤鸿有些意外，小爵你怎么在这？你的伤？秦爵冷若冰霜，连一个眼神都没分给这两位长老，径直越过二人。我来带师兄回去，这点小伤不碍事。被无视，孤鸿顿时气血上涌，站住，祭慈还在受罚，你不能把他带走。秦爵不甘示弱的给他一个适可而止的眼神，语气强硬坚决。祭慈已经在这跪了两个时辰还不够吗？还是说您想借此机会发泄私愤？没想到秦爵态度这么强硬，被戳中心思，孤鸿一时间竟无言以对。见长老们不再出声，为了师兄的安危，秦爵便自顾自地离开。长老若是没有别的吩咐，弟子就先告辞了。再次被心爱的徒弟忤逆，孤鸿心里很不是滋味。青玉上前趁热打铁，你看我早说小爵已经生出二心，先前你可见他对谁这样关心过。孤鸿烦躁得很，这个祭慈到底用了什么手段，竟能让小爵不顾性命地来救他。青玉继续提醒，祭慈用了什么手段我不知道，但我知道小爵如果继续这样可能会扰乱我们的计划。然后饶有深意地拍了拍孤鸿的肩膀，祭慈能在你的血域内待上两个时辰，想必已破元婴修为，不如你随我与掌门提议，将他也纳入计划如何？孤鸿沉吟片刻，将青玉的手打开，我看是你自己看上祭慈了吧。青玉反驳，怎么可能呢，若是我有私心早就将他吃干抹净了，还至于跟你们商议吗？孤鸿烦闷的不想与他多理论，转身离开。这件事你去找寒生商议便是，我帮不了你，更不想帮你。碰了一鼻子灰，青玉敛了笑意，冷冷地看着孤鸿，心里不满地吐槽，你这种傲慢的态度还真是一如既往的令人生厌。画面一转，来到林珠峰秦爵的住处，不知昏迷了多久的祭慈缓缓睁开了眼，他试着慢慢起身，身体的不适让他咳了几声。这时秦爵端着药碗推门而入，师兄你醒了？顺势坐在师兄身旁查看情况。祭慈有些纳闷，我怎么在这？你忘了你在孤鸿长老的血域里冻晕了，是我带你回来的。说到这儿，祭慈猛然想起，焦急的询问，你的伤怎么样了？快让我看看。说着便上手扒开了秦爵的衣服，看到整整齐齐包扎好的伤口，这才放了心。秦爵任由他在自己身上查看，只是宠溺的看着眼前之人安慰，无妨，一点小伤已经好的差不多了。祭慈担心的斥责，你怎么那么冲动？秦爵解释，寒生长老说只要我能突破禁制就允许我把你带回来，那你要是没有突破禁制，那我就不知道你要跪倒什么时候了，被冻死也说不定。秦爵不想骗他，实话实说。闻言祭慈若有所思，无奈的叹了口气，也不知道孤鸿长老为什么老是针对我。秦爵有些心虚，可能是因为嫉妒吧。太奇怪了，我是什么时候开始这么在意祭慈的？这次外出回踪，秦爵身为男主长老们舍不得责罚他，可跟着一起出去的祭慈就又成了炮灰，被孤鸿那个比狗还狗的老壁灯差点折磨死。被小师弟救出的他很是不解，也不知道孤鸿长老为什么老是针对我呢。秦爵身为重生者，他太知道孤鸿是个怎样的人，可能是因为嫉妒吧。嫉妒？祭慈更是一头雾水，心想那个高高在上的长老怎么会嫉妒自己？秦爵回忆着过去，孤鸿自幼研习巫蛊之术，因术法凶险没人敢接近，包括其他两位长老，但他一直很期盼能得到别人的关心。祭慈一时间有些无语，气鼓鼓的，难怪他看小师弟为自己求情会那么生气，人与人之间就不能敞开心扉吗？这还真是个别扭的人。接着秦爵将药递给祭慈，不过我觉得没人敢接近他倒跟巫蛊之术没什么关系，是他本身性格有缺陷，整天阴晴不定，出尔反尔的。不说他了，先把药喝了吧。好，听话的祭慈憋气将碗中的汤药一饮而尽，待吸进第一口气的时候，中药的苦涩直冲脑门，祭慈原本俊俏的小脸瞬间皱成了包子，这药也太苦了吧。秦爵看着他可爱的表情很是好笑，拿出早已准备好的杏干塞进了他的嘴里，吃块杏干就不苦了，这么贴心。祭慈感动得一塌糊涂，抓着秦爵的手承认错误，小师弟你也太好了，早知道这样我刚刚就不骂你了。秦爵有些懵，反问那你骂我什么了？祭慈挠着头略显尴尬，那个
我以为你走开之后就不会来找我了，就骂你是混蛋，良心被狗吃了的小白眼狼。听了这些，秦爵非但没有生气，反而宠溺的笑了起来，嘴还挺利。笑完，秦爵垂眸，眼下眸中深色。你没骂错，我确实没想去救你，但转念一想，有你在我行事会方便许多，所以才找了寒生打赌。闻言，季子有些失落，原来小师弟一直都只是把自己当成工具人，亏得还以为他是真的在关心自己。那寒生长老没有拦你吗？秦爵放下药碗，拦了，但没拦住。明白了立场的季子又回到了原点，为了能在小师弟身边继续苟着活命，赶紧竖起大拇指，送出彩虹屁。不愧是小师弟，你好厉害。这时秦爵突然想起从袖笼中掏出雪人。对了，这是个什么东西？这倒让季慈有些意外，你怎么把这个带回来了？我看这个跟其他几个都不一样，以为你另有用处就带回来了。季慈欣喜地捧着雪人，倒也没别的用处，只是想见面的时候送给你。虽然骂了你一顿，但冷静之后，我觉得你一定会来救我的。秦爵看着季慈有些出神，他没想到师兄会这么信任和依赖自己。在阳光的照射下，季慈精致的五官散发着别样的光，看得秦爵心生荡漾，晕红了脸颊。秦爵感受到心里的异样，不好意思的将头转到一边。季慈有些纳闷，小师弟你怎么了？没什么。季慈看到了秦爵红扑扑的脸颊，凑上前调侃，你该不会是因为我的话感到害羞了吧？秦爵窘迫的一把夺走雪人，东西我收下了，师兄需要静养，我先不打扰了。说完便逃也似的快步离开。秦爵的落荒而逃让季慈笑眯了眼，小师弟还真是可爱。门外的秦爵拿着雪人有些出神，太奇怪了，我是什么时候开始这么在意季慈的？若是之前，我绝不会为了旁人去惹怒寒生，但当看到书架上的那盒秘剑，我竟忽然觉得如果季慈死了，自己恐怕这辈子都不会忘记他。越想越后怕，这可不是什么好兆头，我把你当媳妇，你却整天想着给我戴帽子。秦爵为了救季慈受伤，但寒生也没好到哪去，青玉小心的给他上药，好了，已经没事了。多谢。寒生穿好衣服，在这宗门之中已经好久没人能伤得了这几位长老了。青玉纳闷，师兄近日可是疏于修炼了，小绝不过元婴后期的实力，你怎么会被他的剑伤到？寒生沉吟片刻，眉宇间有些许凝重之色，并非我疏于修炼，而是小绝在故意隐藏实力。什么？你的意思是？青玉没想到事态已经发展到这种程度，寒生的眉宇又紧了几分。你先前猜的不错，如今小绝已生反骨，有了忤逆之心，很有可能会破坏掌门的计划。说到这儿，青玉倒是没有寒生显得烦躁，甚至于还有些高兴，他早就有意将季慈纳入计划之中，这正好是个说服寒生的机会。那你是同意让季慈也加入计划了？别急，这件事尚不明确，还需调查再做打算，一切以掌门为重，你的提议我会考虑的。对秦爵这多年的部署与培养，寒生还是不甘心就这么废了，但事实摆在眼前，他还是有所动摇。无措的他现在只能寄希望于掌门回来能有转机。转眼已过半月，身体大好的季慈在院中活动着筋骨。秦爵提着食盒回来，正巧看到这一幕大惊，师兄你怎么在这？不是让你休息吗？季慈似是做坏事被抓包的孩子般尴尬解释，我躺着发闷，想活动一下，而且圣元大典快开始了，我不是答应要拿了法器送给你？现在在秦爵心里，什么都没有自家媳妇的身体重，这刚养胖一点，若有什么闪失那还得了。气呼呼的上前一把夺过折柳，法器什么的不要也罢，你的身体最重要，我们先回去休息吧。说着便将折柳如扔垃圾般扔了出去。古人可忍，本剑灵不可忍，好歹自己也是个上品法器，就这么被当作垃圾丢掉，本剑灵不要面子的吗？还没等落地，气得折柳咻的一下调转方向，冲着秦爵后脖梗便刺了过去，吓得季慈赶忙喊停，上手就给折柳一个脑瓜崩，那教育的气势如同教育犯错的儿子不留情面。你胡闹什么？万一弄伤小师弟怎么办？信不信我把你丢到灵剑炉里融了？折柳见害怕的不行，老老实实的钻回剑鞘里去了。季慈觉得这小小剑灵甚是有趣，拦着秦爵肩膀打去，小师弟你说这剑灵有没有人形？要是有的话，能不能给师兄我当老婆？秦爵愣了愣，心想，好家伙，我把你当媳妇，你却整天想着给我戴帽子，你是真傻还是假傻？烦躁的将季慈的手打开，师兄想讨老婆下山就是了，何必执着于没有实体的剑灵呢？季慈听出了小师弟的不快，立马笑呵呵的抱着秦爵的胳膊撒娇，我才不下山呢，我舍不得你，我要留在山上陪你。两人正腻歪，身后突然传来了那个讨厌的声音，季慈你在干什么？闻声回头，只见孤鸿皱眉出现在面前。季慈心里咯噔一下，坏了，他怎么来了？孤鸿还真是破坏气氛的一把好手，养伤多日，身体大好的季慈好不容易找机会和小师弟腻歪一下，还没刚撒个娇，乌红这个老逼灯就出现了。季慈你在干什么？怎么看得我很惊讶？他的声音一如既往的冰冷阴毒，以季慈的实力目前还不敢和他硬刚，皮笑肉不笑的招呼，哪里的事？孤红长老能来光临寒舍，弟子这是开心呢。孤红对他的用词很是不满，寒舍不是让你搬离小绝的山峰吗？你怎么还在这里？季慈心说，我就住，小师弟就是愿意跟我在一起，你能把我怎样？心里这样想，但面上还是怂的，随即扶额故作头晕，这不是伤还没好吗？实不相瞒，我现在都还有点头晕。孤鸿睨了他一眼，看不惯他的娇气劲，那你的意思是非得让小绝来照顾你？你也配？闻言季慈一顿，这怎么还人身攻击了？便再也懒克制对道，小师弟和我有什么不一样吗？之前我可以照顾他，怎么现在他就不能照顾我了？难道在孤鸿长老眼里，除了秦爵，其他弟子的命便不是命吗？孤鸿从未见过季慈如此强大的气场，一时间竟有些不知所措，声音也低了几分，我不是这个意思，可在弟子看来你就是这个意思。季慈的声音越发的冰冷，孤鸿想着季慈的话陷入沉思，他承认
小绝对于整个宗门而言，的确是最特别的那一个，对他的偏心也都是明目张胆的，自然也就没觉得不妥。济慈看到孤鸿吃瘪的样子，有些得意，长老怎么不说话了？是理亏了吗？孤鸿忽的话锋一转，济慈，我不知道你用了什么手段让青玉亲自为你求情，但你若继续不识规矩，任意妄为，到那时本长老会亲手除掉你。吵不过就上手，孤鸿还真是比狗还狗。济慈感受到孤鸿眼中的杀气，也就识相的不敢再说什么。警告完，孤鸿一把将他甩开，济慈趔趄着差点摔倒，秦爵心疼的立马将他扶住。这时啪的一声，只见一块晶莹剔透的灵石落在脚边。惩罚之事本长老确实有些过火，这是给你的补偿。说完孤鸿便转身离开。济慈捡起灵石看了看，就这么一小块上品灵石就想打发我？做梦！眼睛一转，想到了一个好主意。小师弟，圣元大典什么时候开始？应该在下周。那说书的今年还来吗？秦爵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应该是来的，不过也无非是说些历届的过往事迹。师兄问这个做什么？济慈调皮的眨了下眼睛，嘿嘿，到时候你就知道了。七日后圣元大典如期而至，这是全修仙界年轻一辈的盛事，基本没人会放过这个扬名立万的机会，所以这里里里外外人头攒动，场面甚是浩大，不比灵剑池逊色多少。济慈激动的寻找着长老们的踪影，哇，好热闹啊。对了，小师弟长老们呢？应该还在会客，一会儿他们会坐在那上面去。看到那高高在上的看台，济慈两眼放光，真壮观，真奢华，真有钱啊。实则心里腹黑，这么醒目的位置，要是到时候有谁出了丑，嘿嘿嘿。秦爵见他那么向往那里宠溺的问，师兄也想上去吗？济慈撇了撇嘴，那么醒目又有这么多人看着，我是有多想不开才想上那去。而后凑近秦爵问，对了，说书先生在哪啊？我去打个招呼。秦爵指指前面，就在那儿，不过你要快去快回，大典马上就要开始了。济慈边回着知道了，边乐呵呵的朝着所指的地方走去。秦爵看他这么高兴，一种不好的预感涌上心头，他到底想干什么？是什么动力让瑟瑟发抖的说书先生重燃了斗志？就在刚刚，济慈为了孤鸿能在这次圣元大典名留青史，趁着大典开始前的空隙，专程去找了说书先生。小师弟指的没错，没走多久就来到一座房子。济慈见人上前询问，请问给圣元大典说书的先生是在这吧？小二抬手指指里面，您找张先生是吧？他在里屋休息呢，进门右拐第二间就是。没想到这么顺利就找到了，真是天助我也。济慈乐得简直合不拢嘴，向小二道了声谢后便径直往里屋走去。与此同时，屋里的说书先生张少远正在安静地看着书，门外传来敲门声，请问说书的张先生是在这吗？我是道宗的弟子，有点小事想找您。张先生偏头看向门外，进来吧。得了，英允，济慈忙不迭地进去，抱歉打扰您休息了。见是个俊俏的小郎君，张先生还是稍稍有些诧异，无妨，小仙师快请坐吧。不知小仙师找我所谓何事啊？济慈不似外人般的凑近坐了下来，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就是我们宗门有位叫孤鸿的长老，他非常的巴拉巴拉。济慈小心翼翼的，几乎是把所有不好的词汇全部用在了孤鸿的身上，简直把孤鸿描绘成了一个十足十的大坏蛋。听得张先生也是心惊肉跳。一个时辰后，济慈终于把憋在肚子里的话全部倒了出来。张先生，你说他是不是很过分？济慈这么能讲，就连说书先生都佩服他的口才。不过听他说了这么多，张先生始终不明白他要干什么，总不至于他一个仙门弟子喜欢说书来找说书先生过嘴瘾吧？小仙师你先消消气，你说这么多跟你找我有什么关系呢？济慈顺势诚恳道，我希望张先生能在今天下午的说书环节，当着所有参赛人员的面将这件事宣之于众。这句话落下，张先生原本感动同仇敌忾的表情立刻消失，甚至于还有些瑟瑟发抖。如此恐怕不妥，道宗是三大宗门之首，长老更是实力通天，我一介草民怎敢冒犯这等修仙大能？济慈一脸正直地拉过张先生的手，先生虽出身草贱，但我觉得先生一定是个深明大义之人。说完，张先生的手中便出现了一枚成色上乘的上品灵石。没错，这就是孤鸿给济慈补偿的那颗灵石。在手，张先生瞬间换上了正义之色。你说的对，不能让此等祸害继续为祸修真界。小仙师你放心，我定会揭露出他的真面目。济慈听得热泪盈眶，那就多谢先生了。小仙师不必客气，此举视为大义。说完他便乐呵呵地将灵石收了起来。济慈心中一阵感慨，有钱能使鬼推磨，张先生还真是翻脸比翻书都快啊。等济慈从这间房子里出来，心情舒畅的连走路都是蹦跳的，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见到孤鸿出丑的模样了。突然一旁的树林传来了靡靡之声，济慈一时好奇，便朝着声源发出地寻了过去，随后便被狠狠辣了眼睛。就在济慈愣神之际，身边忽地传来声音，看什么呢？突然的声音闯入，吓得济慈赶紧捂住想要尖叫的嘴，侧身看去，只见尉迟正托腮看着自己。你好呀，又见面了。憨憨师兄和说书先生私会被抓包，小师弟变成柠檬精了。胆大的济慈找人整蛊孤鸿，但小师弟的一句嘱咐便让他在说书日紧张了一天。还好张先生是有职业操守的人，当着孤鸿的面并没有供出济慈。转眼已到傍晚，这次手握济慈小辫子的张先生主动找上了他。晚上好呀，小仙长。做了坏事果然心虚，看到张先生的一刻就像见了鬼一样，吓得济慈脸都白了，忍着尖叫的冲动小声问，你怎么到这来了？小辫子被别人抓着，济慈还是识相的，以免被别人发现，便态度温和地推着张先生往院外。张先生不是个拖沓的人，一来到院外就直入主题。小仙长，你让我直接跟孤鸿对上，办这样大的事，一块灵石恐怕不够吧？济慈一愣，
你之前不是说是为了天下大义吗？我可没说过这样的话，我是个俗人，就喜欢钱，没钱的事情我不干。张先生面不改色，似是那天的慷慨激昂从未发生过。济慈无语，自己找来的奸商还能怎么办？只能认命。好了，知道了，我给你就是了。边说边在自己身上翻找着灵石，一不小心一块上品灵石滑落，张先生率先弯腰捡起，奇怪，怎么这块里面也有？而后拿着仔细确认，这块灵石跟你上次给我的可是出自同一人手里，孤鸿送给小师弟的东西，若是让他拿走，日后让孤鸿知道又没自己好果子吃，本想着夺回的，但在听到张先生话的时候，他的水停住了，满脑子只剩下震惊，你怎么知道的？随后张先生催动灵力，一只大虫子显现在灵石之中，济慈整个人都麻了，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石头里怎么会有虫子？张先生解释，这可不是普通的虫子，而是蛊虫，不过这只不是针对你下的，所以还没孵化，但你之前给我的那块已经孵化了，再等七日那虫子就会偷偷吸食你的精血，让你流血而亡。听到这儿，济慈不禁心里暗骂，孤鸿这个老壁灯，我就知道他没安好心，怪不得之前小师弟一直嘱咐自己离孤鸿远一点，他送的东西也要立马扔掉，他怎么就忘了？那这两块灵石要怎么办？张先生一副勉为其难的样子，将灵石收入囊中，不太好办，但我有办法解决，不用担心。济慈看出眼前之人定是个隐世高人，帮了这么大的忙，感激之情无以为报，恭敬的施礼，那就多谢你了，客气什么。而后揽上济慈的肩膀嘱咐，道宗那几个长老，我看面相就知道是道貌岸然之辈，不可深交。还有后面站着的那个好像是你小师弟，他看起来很生气，你多保重。说完便一溜烟的跑了，身后的秦爵已然脸色全黑。师兄，济慈暗叹，这下完了，硬着头皮乖巧的跑到小师弟跟前。小师弟，你还没睡啊？背着自己私会，秦爵酸的都快皱成柠檬了，解释吧，你跟这个说书先生之间到底是怎么回事？秦爵强大的威压感让济慈不由得打了个寒战，孤鸿那么对我，我心里有气，所以就用了这个法呢。秦爵大急，胡闹，你有没想过若是暴露孤鸿会如何对你？济慈听出了小师弟的关心，拉着小师弟的手撒娇，你不说不就没人知道了吗？我当然不会说，可那个说书先生呢？他不是那种人。这话一出，秦爵更怒了，就连手也抽了回来，是不是在你眼里谁都是好人？济慈一时间愣住了，眼底满是迷茫，小师弟这是怎么了？他怎么这么生气？小情侣生气到底是谁的错？济慈和说书先生私会被抓包，秦爵酸的都快皱成柠檬了，破天荒的对着济慈发了顿大火。见小师弟这么生气，济慈心虚的不敢看他，虽然济慈还是不明白小师弟为什么发这么大的火，但他明白小师弟都是为了他好。对不起，是我冲动欠考虑了。接着拿出整件事唯一正确的一点来转移注意力，其实这也不是件坏事，毕竟我也因为这件事把孤鸿给我们的灵石处理掉了呀。秦爵眸子微动，我们？济慈见有缓，揽着小师弟的肩膀乘胜追击，之前孤鸿让我将一块灵石转交给你，我忘了给你一直带在身上，幸好蛊虫一直没孵化，不然就完了。听到这些，秦爵也是冒了一身冷汗，济慈说的没错，若是孵化后果不堪设想。他把拦在肩头的手拿下来继续教育，这件事你怎么不早告诉我？我明明警告过你不能拿他的东西。这教育人还上瘾了，都哄半天了怎么还在吼自己？济慈委屈巴巴的，像极了受气的小媳妇，你跟我吼什么？都说了我忘了，再说我哪知道里面有蛊虫啊？你不去找孤鸿长老理论跟我生什么气啊？再说人家张先生好心帮忙，你至于发这么大火吗？济慈越说越觉得憋屈，越说越觉得火大，慢慢的竟开始埋怨起小师弟。还有，你明知道蛊虫危险，不关心我身体如何，到先来责问我，有你这么当师弟的吗？秦爵一时语塞，还没等他想好说些什么，济慈就气鼓鼓的先行离开。秦爵无语，不是，这到底是谁的错？怎么莫名其妙就成了自己的不是了？翌日一早，秦爵早早的等在济慈的门前，看到济慈出来的一刻，秦爵帅气的送出清晨的第一个微笑，师兄早上好。若放在平时，小师弟这么诱人，济慈早扑上去了，但这会儿还在气头上的他却视若无睹，连句招呼都没有的径直走向厨房。秦爵汗颜，没想到这次济慈的气性这么大，都一夜过去了居然还在闹脾气。济慈自顾自地准备着早餐，久不出面的系统忍不住劝道，差不多得了，人家刚才都主动跟你示好了。可济慈还沉浸在昨天的气头上，谁让他冲我大吼大叫的，当我没脾气吗？无奈的系统只好拿出杀手锏，那你得罪了小师弟有什么好处？别忘了你的任务可是要抱他大腿啊。一语点醒梦中人，危机感十足，刚才还淡定的济慈此时慌的一批，怎么办怎么办？这时懂事的秦爵再次过来示好，师兄需要我帮忙吗？天助我也，再没有什么比现在的机会更好了。下一秒，济慈笑颜如花的凑到秦爵身旁，小师弟你什么时候醒的？秦爵惊呼与他的变脸之快呆愣的同时机械的回答，我早就醒了，刚刚还在院子里跟你打招呼呢。济慈没有半分尴尬的继续保持着微笑，我刚刚没注意到，你还帮我把葱切一下，我出去打点水。见小师弟没有再说什么，济慈终于松了口气，心想太好了，看来小师弟已经不生气了。秦爵看着济慈不再生气，心情也跟着好了不少。不料刚出屋门，迎面便撞上了孤鸿。济慈心里咯噔一下，完了，看他的架势定是来兴师问罪的。济慈热情的招呼着，孤鸿长老您怎么来了，快里面请，吃了那么大的亏，孤鸿可没那个心情做客，冷着脸上前一把抓住济慈的衣服，少废话，我问你，昨天的事是你搞的鬼吧？没有什么事是一顿饭解决不了的。说书活动结束，孤鸿的名场面可真是把他气得不轻，玩不起的老壁灯第二日一早便来找济慈兴师问罪，见到济慈激动的一把揪住他的衣服，少废话，我问你，
昨天的事是你搞的鬼吧？本就心虚的祭慈此时心里慌的一批，但为了保命面上只能装傻充愣。长老您误会了，我怎么能做那种事儿呢？听到动静，秦爵也立马出来解围，师兄水打好了吗？孤鸿长老您怎么来了？在秦爵面前孤鸿还是要面子的，随即撒手恢复如常。刚好路过来看看你们，顺便有点事情想问问祭慈。说到此，在祭慈大脑飞速的运转下，终于想到了一个好办法。下一秒，祭慈洋溢着灿烂的笑容揽上了孤鸿的胳膊。原来长老是来找我的，有什么话进屋说吧，我刚做好了早饭，师弟能帮我把厨房里的菜都端上来吗？好。秦爵不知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只能无奈的配合。俗话说得好，张口莫骂赔礼者，伸手不打笑脸人。祭慈的这波操作着实也把孤鸿整不会了，突然这么热情还真不好继续发作。画面一转来到饭堂，祭慈热情的给孤鸿盛汤。长老，这些都是弟子亲手做的，您快尝尝。秦爵看在眼里，虽然吃醋，但这种状况也不好说什么。孤鸿实在憋不住问祭慈，无事献殷勤，说为何要留我吃饭。祭慈眉眼弯弯的笑得更殷勤了，其实弟子一直想抽出时间去找您道歉。接着一副后悔的样子忏悔，弟子最近一直在反省，觉得您说的对，我身为大师兄确实不应该带着小师弟私自下山，上次是长老罚我，这次我主动赔罪，这顿饭算是弟子的小小心意，还请您不要跟弟子多计较。那昨天说出先生的事，你要作何解释？孤鸿不依不饶。祭慈秒变激愤脸，说起这个我就生气，那个说书的真没眼力见，怎么能为了博眼球故意编排这么有歧义的故事呢？青年的表情不似作为，但孤鸿对祭慈的偏见根深蒂固，这件事当真与你无关。还好有眼色的秦爵出来补救，长老，师兄这些天一直与我在一起，根本无暇顾及其他。听到秦爵这么说，固执的孤鸿开始怀疑自己的判断，既然小爵都这么说了，就姑且信你吧。听到这话，一直把心提到嗓子眼的祭慈终于暗暗松了口气，不得不说还是小师弟最给力，比那个张先生靠谱多了。接下来的时间，祭慈都在热情的服侍孤鸿吃饭，吃人家的嘴短，一炷香后。吃饱喝足的孤鸿没再刁难祭慈，只是嘱咐让他二人好好练功备战接下来的比赛，便直接离开。看着孤鸿彻底走出视线，祭慈才劫后余生般坐了下来。太好了，终于糊弄过去了，我还以为死定了呢。秦爵也没惯着他，趁机教育，你还知道害怕呢，下次再做这样的事我可不帮你。祭慈委屈巴巴，你那是跟师兄说话的态度吗？昨天你吼我的事还没跟你算账呢。秦爵不想再说这件事，直接起身去练剑，被气到的祭慈只能无奈看着这个小没良心的离开。祭慈掉了马甲，真实身份曝光。自从说书环节以后，祭慈与秦爵大吵一架，秦爵便生气的选择独自去练剑，收拾好碗筷。追出来的祭慈早已寻不到小师弟的身影，站在原地的他还在发愁如何去哄小师弟时，院中弥漫的炙烤香已将他香了的迷糊。身为吃货，怎能放过此等美味？一跃飞身跳上屋顶，蹲在屋脊如同猴子般眺望着远处的袅袅炊烟。从他星星眼流着哈喇子的智障表情来看，此时他的脑子里除了美食，早已把小师弟抛之脑后。这时，宗门的其他弟子也发现了他，看着他那奇怪的姿势不禁好奇，大师兄你蹲在那做什么？独乐乐不如众乐乐，身为大师兄怎能吃独食？他招呼师弟们上屋顶，师弟们也被他的神秘吸引，纷纷来到祭慈身边。这阵仗从下面看就跟站了一排屋脊兽似的。大师兄你看什么呢？祭慈抬手指着前方冒着白烟的地方，你们看那边是西北烧烤，闻着就香，要不是我的零食都在小师弟呢，真想买两串回来尝尝。善宅不明所以的将那缕白烟看了个仔细，可看了半天也没看出个所以然来。西北烧烤那是什么？祭慈有些吃惊，不是吧，你们没吃过吗？善宅尴尬解释，我们几个都出身江南，平日里都是吃些酒酿小圆子和蟹黄面之类的。也对，在这个没有网络和外卖的时代，如不远游，一个地方的人很难知道另一个地方的美食。祭慈同情的看着他们，太可怜了，你们居然连顿烧烤都没吃过。师弟们这么可怜，身为大师兄怎能坐视不管，随即开心的提议，这样明天晚上我做东请你们吃一顿怎么样？碍于长老们的规定，一向老实的善宅还是有些担心受罚，可是长老们不准我们随意外出，还是算了吧。看他们动摇，喜欢热闹的祭慈开心的拍着胸脯保票，怕什么，有我大师兄在，有什么事我扛着就是了。你们就说想不想吃吧。想。得了保票，师弟们忍不住凄凄回答，那明天戌时一刻我们在这集合，不见不散。翌日傍晚，迎着月光，祭慈已将师弟们带到了夜市。怎么样，这西北烧烤不错吧？嗯，好吃。走，我再带你们去前面瞧瞧。正开心着，一道刺耳的声音闯了进来，这就是第一仙门的弟子吗？修炼如此懈怠惫懒，看来不过是徒有虚名罢了。没错，来人正是思修院大弟子裘川。祭慈不认识他，偏头问善宅，这些人什么来历？感觉好拽的样子。他们是思修院的，全宗门都是扶修，也是来参赛的，原来是对手。碍于这人先来找的茬，祭慈也就没什么好脸色。思修院听着好耳生啊，该不会是什么野鸡门派吧？裘川听见祭慈说他们是野鸡门派，顿时就怒了，放肆，你竟敢口出秽语，辱我思修院之名。祭慈没有理会他的愤怒，脑海四时又想起了什么。哦，你们就是那个既修仙又入世的宗门对吧？说到此，裘川的语气里带着得意，算你识相，我大师兄可是大梁王朝的帝师，如今已是肱骨之臣。听到大梁，祭慈好像想起原身就是大梁王室的皇长子，再仔细一想，那帝师他似乎也认得。祭慈忍不住笑出声，你师兄不会就是那个满口知乎者也，偶尔耍点戏弄人的仙法，干啥啥不行的裘德心吧？接着犹如吃瓜群众般吃着烤串，但是我怎么记得在我小的时候，这名帝师就因为私德有亏被梁皇罢黜了呢？此话一出，裘川气急，住口，
你算什么东西，竟敢辱我师兄。身为道宗之人，可不能受这种小宗门的气。善宅厉声回怼，放肆，我大师兄可是大梁王室的皇长子，你怎么敢这么跟他说话。祭祀依旧不死不活的啃着烤串，唯独裘川眼睛如铜铃般不可置信。哈，皇长子，道宗弟子的实力从来不是靠马甲维系的。情急之下，祭祀大梁王室皇长子的身份被曝光，在裘川不可置信的眼神中，祭祀只是以道宗大师兄的身份教育着师弟。善师弟，早就告诉过你，不要随意暴露我的身份。我们修行之人最重要的就是低调。善宅不好意思的挠挠头，对不起师兄，是我唐突了。思修院好不容易出了位帝师，才在江湖有了点名气，他们又怎会相信自己一直敬仰的师兄早就因为私德有亏被梁皇罢黜了？就算你是皇长子，也不该口出胡言。祭祀摊开手摇了摇头，我可没有胡言，只是实话实说罢了。要说你们思修院的管理模式真是奇葩，你们不好好修行搞入世也就罢了，结果还不是凭自己的努力，而是靠着掌门的关系往官府里塞人，走这种捷径抢普通老百姓的路，简直卑鄙。自己引以为傲的宗门被别人说的一文不值，甚至于卑鄙不堪。一向傲慢的裘川哪受得了这种气，气急败坏的冲着祭祀怒吼，你少血口喷人。祭祀全然不在乎他的愤怒，继续喋喋不休，天地良心，我可没有乱说，这都是事实好吧。此时裘川身后的师弟们也愤怒到了极点，纷纷叫嚣着要给祭祀点颜色看看，但道宗的实力仍是不容小觑。为了保护师弟，裘川打算自己动手。你这无礼之徒，敢不敢与我一较高下？祭祀觉得有意思，眼神新奇地看着裘川，你确定要跟我打？怎么怕了？你现在认输还来得及。祭祀不知道他哪里来的勇气跟自己叫板，难道他都看不出他跟自己力量悬殊吗？看着他的表情，忍不住噗呲笑出了声。不是，我是怕你被我打哭了回去跟你们长老告状，那不是太丢人了吗？不得不说，祭祀的嘴是真的欠，这一下裘川想不拔剑都不行了。无礼之徒，看剑，提着剑就冲了过去。猝不及防的祭祀闪身躲向一边，裘川见他没接招，以为他不敢，便得意了起来。怎么，你们道宗弟子连正面迎敌都不敢吗？祭祀指指身侧，大哥，我们是出来玩的，谁还带着灵剑啊？难道你想让我空手接白刃吗？可这正是裘川敢挑衅的原因，缺少了灵剑，剑修犹如缺了臂膀，他是有信心能赢的。少废话，看剑，真是自不量力。这下可别说没给过他机会。祭祀侧目看向脚下的树枝，只是轻轻一踢，便稳稳地拿在了手里。当的一下，恰到好处地挡下了迎面刺来的剑刃，裘川被这股力量震退了好几步。他没想到祭祀的实力这么强，居然仅用一根细小的树枝就挡住了自己的全力一击。热身完毕。祭祀摆好进攻的姿势，你已经出两招了，接下来该我了。祭祀的可爱撒娇竟让青玉红了脸。就在刚刚，思修院大弟子裘川本想着祭祀是个草包，不仅不知死活的言语挑衅，竟还在知道祭祀没带灵剑的情况下不讲武德的攻击他。怎料祭祀不但从身份和嘴皮子碾压裘川，就连修为也是轻松拿捏。在应了裘川两招后，热身完毕的祭祀已做好了进攻的准备。你已经出两招了，接下来该我了。紧接着嗡的一声，祭祀将灵力注入树枝，树枝瞬间散发悠悠蓝光，脚下蓄力一蹬，随着手臂一挥，瞬间一股强大的灵力向裘川攻击而去。这么强大的力量，裘川直呼不好，速度之快，来不及躲闪的裘川只能将灵剑横在身前抵挡。虽然抵住了这一击，但灵力的霸道冲得他直接吐出一口血来。受了伤的裘川早已没了刚才的嚣张气焰，他没想到天下第一仙门的实力竟有这么强，就算只拿树枝都能发出跟灵剑相匹的力量。缓了半天，裘川抓剑的手都还是抖的。祭祀啧了一声，有些嫌弃，不是吧，你就这点本事吗？怪不得你们思修院要走仕途呢。话音落下，裘川眼神怨毒，气急败坏的怒吼，你给我闭嘴，我今天就要让你看看轻视思修院弟子的下场。说着便从袖中掏出一张黄符，手法极其专业的将符咒丢向祭祀。一张薄薄的纸竟比他的剑过来时还要锋芒毕露。祭祀眼中闪过一丝诧异，一旁的善宅大呼不好，师兄，那是爆破符，快跑。爆破符总算是有点意思了。祭祀勾唇心下了然，突然顷刻间一张符纸竟又幻化出无数张，让人不知具体该防备哪一张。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祭祀想起了心学的招式，正好是个展示的好机会。他又将灵力注入树枝几分，树枝上顿时凝聚出一层白霜，紧接着往前方轻巧一挥，霎时间铺天盖地的威压显现，爆破符就这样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全部粉碎。思修院的弟子彻底慌了，他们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没想到他居然只用一击就破了师兄的灵爆阵。祭祀掐腰漫不经心地走到裘川面前，松懈被懒的是你们才对，以后管好自己的嘴巴，我们三清道宗如何，还轮不到旁人嚼口舌。知道了祭祀的实力，吃了瘪的裘川就算再气不过也不敢再硬刚了，只能咬牙切齿地带着师弟们离开。看着他们落荒而逃的样子，祭祀的师弟们纷纷投来崇拜的目光，大师兄太帅了，大师兄好厉害。不得不说，祭祀很享受这份夸赞，你们平时就是太谦虚了，才会被这种阿猫阿狗嚼舌根。道宗毕竟是天下第一仙门，你们只要利用好道宗弟子的身份再硬气，谁还敢欺负你们呢？祭祀还在骄傲的喋喋不休，师弟们却一个个瞪大了眼睛安静如鸡。是吗？身后突然传来青玉的声音，祭祀心里咯噔一下，尴尬的回头，不知道刚才自己的胡说八道他到底听到了多少，只能硬着头皮装傻充愣。青玉长老，好巧啊，您也来逛街啊。祭祀，你怎么回事，这么晚了还带着师弟们出来胡闹？我不是说过大赛期间不得随意外出吗？祭祀呵呵着继续装傻，我看众位师弟训练太辛苦，想着劳逸结合带他们出来散散心。而后热情的将师弟手中的烤肉递给青玉，声音的岔开话题，对了长老，您吃烤肉吗？刚买的还热乎呢，可好吃了，您尝尝。
青玉无语，看着他那窘迫的小模样，又有些好笑，竟是没有生出一丝的气恼，无奈地垂下眼眸。罢了，你们最近确实辛苦，但下次不许擅自外出了。听到青玉松了口，季慈开心的像个孩子，一把抱住青玉的腰，撒娇似的在他肩头蹭了蹭。谢谢青玉长老，你人真好。青玉也被他亲昵的动作红了脸，他从未见过季慈如此可爱的一面，就连心脏都漏跳了好几拍，以免再生变故。撒完娇的季慈识相的赶紧拉着师弟们回去。青玉看着那消失在视野的姣好青年，嘴角忍不住上扬，感受着刚才青年的余温，心想相对于小绝，果然我现在还是更中意你一些啊。很好，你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季慈外出一趟，不仅过了嘴瘾，还过了打架瘾。回住处的时候，为了不让小师弟发现他出去玩耍而生气，却怂得不敢走正门。他蹲在屋顶观察片刻，在确认小师弟休息了之后，才放心的轻轻跳入院内。怎料还没刚抬脚想要回房间，身后便传来了小师弟质问的声音。师兄，你去哪儿了？季慈咯噔一下愣在原地，怕什么来什么，既然被发现，只好硬着头皮应对，尴尬的转身挤出微笑。小师弟，这么晚了你还没睡啊？在看到季慈转身的一刻，秦爵瞳孔一震。这时只见季慈衣摆上零零星星沾了好多黄符的碎屑，那些碎屑的边缘还呈现出烧焦的痕迹。季慈也感受到了秦爵视线锁定之处，赶紧惊慌的用手打掉。没什么，可能是刚刚跟善师弟切磋不小心沾上的。秦爵生气的大步走到季慈跟前，不可能，那符上残留着火药，善宅虽精通符法，但没必要用爆破符跟你切磋。说到底怎么回事？肉眼可见秦爵这次是真的很生气。在小师弟的威压下，季慈只好乖乖一五一十的将刚刚发生的事情叙述一遍。听完秦爵大急，一拳砸在桌面上，心想看来师兄完全没把自己的话当回事，忍不住怒斥。胡闹，我不是已经叮嘱过你这段时间尽量低调行事吗？你为何还要缘起冲突？季慈低头，似是被班主任教训的孩子般，不敢直视秦爵的眼睛，小声的嘟囔解释，是他们先找茬的，我总不能让一堆腐朽给欺负了吧。秦爵恨铁不成钢的又砸了下桌子，寒声，长老对弟子管教严苛，你就等着受罚吧。听到受罚，季慈更怂了，他很明白在这里只有秦爵可以救自己，赶忙殷勤的讨好。别啊，小师弟你最好了，你帮我求求情吧。秦爵为了给他次教训，别过头狠心起身离开。我帮不了你，我要休息了，你好自为之。等一下，小师弟。看着秦爵真真消失在视野，季慈这才感受到危机，完了，失去了最后的救命稻草，这下肯定死定了。翌日一大早，寒生便将季慈叫到自己的住处问责。季慈，你身为道宗大弟子，带头荒废修炼也就算了，竟然还和别的宗门起冲突。季慈跪在地上，蔫蔫的，再没有了之前的活力。弟子知错了。寒生啪的一掌拍在桌上，声音冰冷。知错，上次你带小绝私自逃出宗门，也是说的这句话。季慈无语，没想到寒生这么记仇，那件事都过去那么长时间了，他竟还拿出来说。哎，谁让自己上赶着给人送把柄呢？看来这次只能认栽了。正想着，门外传来脚步声，季慈忍不住偏头，正巧余光瞟见小师弟正向这边走来。这一下季慈心里算是有了底，就知道小师弟不会那么狠心撇下自己不管，有他在应该不会被罚得太惨了吧。寒生见他心不在焉，更气了，你东张西望干什么？这就是你认错的态度吗？季慈将头垂得更低了些，弟子下次绝不再犯，一定遵守宗规，严于律己，再不敢松懈半分。寒生皱眉，死死地盯着他良久，似是要将他看穿，突兀说道，不过你倒是有本事，昨天青玉亲自来找我求情，让我不要罚你。听到这话，季慈一愣，心想不是吧，青玉居然还真去求情了。寒生狐疑的起身蹲到季慈面前，仔仔细细打量着这个青年。青玉就算了，他向来心善，让我没想到的是连孤鸿都被你蛊惑来找我求情。听到这儿，季慈整个人都麻了，孤鸿怎么可能？见他震惊的神色，寒生眸底愈加冷漠，捏着他的下巴，或是他与自己对视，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有本事呢？今日你就在这里跪到太阳下山。季慈白皙的脸颊被捏得通红，就算疼得生出薄汗，也只是回了一句弟子明白。这时传来秦爵的声音，等一下。弟子觉得有些不妥，寒生闻声看向门口，在确定来人真的是小爵，这才松开季慈的脸。季慈委屈地揉了揉生疼的脸颊，秦爵稚嫩的面庞带着坚毅，一双眸子幽深镇定，如今未到五十，长老罚的是不是有些太重了？